看你们哭的，我这不是安全的回来了吗？好好收住眼泪，让人笑话。阿欢，辛苦你了。你们安全回来就好，再不回来我都要安抚不住他们了。林穗安知道有时候芸娘犟起来谁也劝不住，多谢。石岩已经把背篓放了下来，敖乌从里面伸出脑袋看了一眼正担心自己的林穗禾。敖乌受伤了，我们要给他包扎一下。你也累了一天了，给敖乌包扎完就赶紧休息吧，我们先回去了。林穗安从家里拿出了今日买的点心，即使不能留人家吃饭，但这么晚了也该吃点点心填填肚子。这些你们拿着路上吃，这么晚了肚子肯定都饿了。今日真是辛苦你们了，改日我到镇上好好请你们吃一顿，阿欢也一起。行，这点心我们就收下了，下次好好吃你一顿，我要到镇上最贵的酒楼点最贵的菜。天色实在是不早了，村里人歇得早的都已经灭了灯，村里静悄悄的。那我们走了，你去陈郎中家要不要和我们一起？你们赶紧回去吧，家里人肯定也着急了，我这走过去没多少路。石岩也不强求，带着家人回了家。我去一趟陈郎中家，你们乖乖在家等着。大姐，天这么黑了，我们陪你一起去吧。好，那你们就跟着我吧，把家门锁好，我们一会儿就回来了。林穗安带着几人重新做了一个火把，往陈郎中家走去。陈郎中家里已经歇下，听到敲门声，好半晌才来开的门。是穗安呐，这么晚了，可是有人生病了。陈爷爷，这么晚打扰你了，我家狗受了点伤，你能不能帮我包扎一下？快进来吧，我看看。陈郎中仔细检查了敖乌的伤口，拿着狼腿活动了一番。受的皮外伤，骨头没什么大碍，我给上点药包扎一下，养养就好了。多谢陈爷爷。这边陈郎中给敖乌包扎伤口，陈奶奶和林穗安聊了起来。穗安最近经常去山里挖药嘛。林穗安知道陈郎中时不时也会进山一趟，但一般都不往深山去，难不成陈奶奶是对此有了意见？哎，进山危险得很，你可是要多加小心一些。以前你陈爷爷年轻的时候可没少往山里跑，3天2头的大小伤不断。当时他一进山我就提心吊胆的，奶奶知道你养家辛苦，但你也要注意安全呐。今日这些人一窝蜂的进山，还以为那草药是那么好挖的呢。多谢陈奶奶，我心里有数的。这时陈郎中将敖乌也包扎好了。穗安，你把那些草药挖了之后，记得再留上一些根，重新种回去。几年乃至几十年后，说不定这些草药又能救人一命。林穗安莫名有些感动，陈郎中医者仁心。陈爷爷，我会的。从陈郎中家走了出来，林穗安又累又饿，赶紧回家去。家里的饭做好了吗？好，都烧好了，正热在灶上呢，回去就能吃。林穗安吃了来这之后最晚的一餐晚饭，早上起来感觉累得很。上午林穗安在地里忙了一顿，才刚从晒场回来，林穗安就被人叫住了。哎，穗安，昨日我怎么听到你家里有男人的声音呀？谁那么晚还在你家里啊？这个婶子是住在王阿婆家隔壁的赵婶儿，平时见林穗安时不时给王阿婆送些肉食，就眼红的不行。赵婶耳力真是好，王阿婆家和我家离得近都没听到，你倒是先听到了。听到了怎的也不出来看一看，说不定还能帮我一些忙。昨日我家确实有男人，只不过是因为我进山之后一直没回家，下河村我朋友石欢来找我，发现我不在，这才让他2个侄子进山找了我一趟。要说大林叔也看到了，他下山的时候我正进山去找我家的狗，回来的时候还带着狗去找陈爷爷包扎了一下。赵婶子这么关心我家的事，早知道昨天就找你和赵叔和我一起进山找狗了，往后有事我一定上门喊你和赵叔帮忙。赵婶一听这话就缩了回去，村里人谁不知道他把他相公看得比谁都紧，恨不得将人拴在裤腰带上。嘿呦，瞧你这话说的，我也是凑巧出来倒个水看到了，也就随口问一下，没别的意思啊。不过你这个朋友也是够有意思的，听村里人说
这男的来你家好几次了吧？嘿，不过也是，男未婚女未嫁嘛，真有这个心思呀，也不是不行。赵婶，我喊你一声婶子，就是把你当长辈，你也要有点长辈的样子。我一个姑娘家，你说这话就是污蔑我的名声。他是来过我家几次，但我们行得正，坐得端。每次他只是在院子里站一站就走了，而且每次都是事出有因，也有旁人在场。如果你这般泼脏水，别怪我把你家锅底打破了。在双溪村，打破锅底不仅是银两的损失，还意味着诅咒。哎，穗安呀，婶子我都是说笑的，你别往心里去啊。这邻里之间嘛，互相帮个忙也是有的。那啥，家里还有事儿，我就先走了啊。说完，赵婶灰溜溜地走了。旁边原本不少看热闹的人见状纷纷劝慰道：穗安呐，你别和他一般见识，他家谁不知道你的为人呐？以后他再胡说八道，我就帮着你骂他。多谢各位大嫂婶子为我说话。林穗安告别了众人，朝修缮房子的赵宝叔家走去。穗安呐，是不是你家砖晒好了？婶子，我刚刚去看了一下晒的砖，看着好像差不多了，要不回头让赵宝叔再去看一看，如果能行了就开始修房子。先进来坐一坐，喝碗水。你赵宝叔去给人干活了，应该也快回来了。胡梅婶对林穗安很热情，上次在他家修房子可是受到了热情的招待，给钱也爽快。婶子，我就不进去了，我就是来和你们说一声，如果能修的话给我回个话，我就先走了。哎呀，行的，你叔爷回来我就让他去看一看，到时候啊他给你回个话。果然没过一会儿，赵宝叔就过来了。穗安，我刚刚去看了这泥砖，已经晒透了，这几日我正好也有时间，不行明日我们就开始修房子。林穗安也觉得行，反正也进不了山，他也有时间。好嘞，要几个人？我明日再去找几个人来帮忙。你多叫几个人，该挖的要挖，要打地基叫上4、5个吧，我这边也能带上2个人。行的，那我现在就去联系。送走赵宝叔，林穗安先去了王阿婆家。昨日铁柱叔和周冬梅带着大牛去了娘家，这才刚回来。周冬梅一回来就把刚刚在村子口听到的事和婆母说了一遍。隔壁那个赵氏真不是好东西，虽然这般好的姑娘竟然污蔑她。娘，昨日虽然进山找狗的事你可知道？我昨日早就睡了，这上了年纪耳朵又不行，还真没听到什么动静。赵氏这张嘴啊是真招人烦，回头我好好说说他。不过穗安没什么事儿吧？我今日一大早还碰到他了，他也没跟我说呀，这孩子。说曹操道：阿婆，我是穗安，铁柱叔回来了吗？穗安呐，你赶紧进来，昨日的事我刚听说了，你没受伤吧？我没事，就是凹污条皮掉山崖下面了，受了点伤，养养就好了。发生这么大的事儿，怎么不来和我说一声啊？家里你娘还有小宁、小何都担心坏了吧？我帮不了你的忙，可给你看着他们3人也是好的呀。他们没事，昨日我朋友石欢来了，也正是他那2个侄子一起进山接了一下我。这不，隔壁赵婶听到了动静，今日还在那儿说闲话呢。赵氏就是个嘴碎的，回头我替你好好骂骂他。不用了，阿婆，我已经狠狠骂过了。我来是找铁柱叔，看看他明日有没有时间。我拿泥砖晒好了，明日准备修房子，让铁柱叔帮帮我。那我明日一大早就过来。铁柱叔可有那干活利落的叔伯们，再帮我找上2个，我给大家结算工钱，30文1天，管2餐饭。啊，行的，明日我再找2个。林穗安又去找了狗子爹，最后来到李正家里，手里还提了一些东西，毕竟不少事还要仰仗李正。李正爷爷，明日我家就准备修房子了，不知木根叔明日有没有时间来帮我一下，我给木根叔算工钱。沈木根就是李正唯一的儿子，李正一听有工钱自然是没问题，儿子在家闲着也是闲着。那我明日就让你木根叔一早过去。李正爷爷，修一次房子不容易，我想着趁着这个机会再建一间厢房，
就在东厢房旁边，你看行不行？你想见就见，我自然是没什么问题，到时候到官府去补一下税。那李正爷爷，我能不能将院墙往外移3尺？建了这间房就显得拥挤了一些。往外挪一点倒是没问题，就是房契要再去改一改，不然到时候有人眼红举报一下，你还要重新挪回去。你先见吧，我去官府说一声，等你们修好再让官府重新来测量一番。林穗安点了点头，这样再好不过了，过了明面才是最好的。一大早，林穗安早就起了，没一会儿铁柱叔就先过来了。穗安呀，等会儿其他人都来了，我先把这边空地上的东西清理清理。穗安呐，我和你婶子来帮你，这么多人的饭，你一个人怕是忙不过来。那就多谢阿婆了，中午一起在这吃，我准备了好的菜。那不用，家里饭都焖好了，就是来给你搭把手的，让我们吃饭那成啥了？你来帮我吃顿饭怎么了？那我灶房就交给你和婶子了。就在林穗安这边忙得热火朝天的时候，林家此刻却有些热闹。林采莲回来了，回来的时候鼻青脸肿。哎呀，这男人怎的就下得了这么狠的手啊？林采莲日子实在是过不下去了，成亲1个多月，被男人打了不下10次，这次实在是打得太狠了，她才回了家。娘，我不想回去了，再回去我会被打死的。我能干活，就把我留在家里吧。哎呀，傻孩子，说的什么傻话？女人哪有一辈子留在家里的？你嫁到了王家，就是王家的人，平时多忍耐一些，日子总能熬下去。林采莲凄然一笑，她还要怎么忍耐？在王家她大气都不敢出，可还是无缘无故就遭到打骂。娘，你就让我留在家里吧，在王家我要活不下去的，早晚会被那个人打死。老林氏听到林采莲回来了，正从菜地里赶了回来，一进门就听到了林采莲这话。哼，没用的东西，肯定是你做的不够好，男人才打你。你赶紧回去，别有事没事就跑回娘家，我们林家可丢不起这个人。林采莲还不死心，或许等爹回来看到他被打成这样，一定会去王家给他撑腰的。赶紧回去，嫁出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别动不动就往娘家跑。阿奶，我被打成这样，你不说心疼我，我这屁股都还没坐热，你就要把我往外赶，有你这样做奶奶的吗？哪个女人不是这样过来的呀？夫妻之间哪有不吵架打架的？舌头和牙齿还会碰到磕到的。现在家里是什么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大家连饭都吃不饱了，哪里有多余的粮食给你吃啊？要我说，你就是傻。王家家大业大，天天吃穿不愁。夫妻之间是会吵架打架，但也没有往死里打的呀。我回来，你也没问问我受了什么委屈，就把我往外赶。如果是小姑挨了打，你还会这样吗？说来说去，还不就是偏心，一点也不管我的死活。林景夏要说是老林氏第一偏心的人，那这林巧妹就是第二了，唯二的宝贝疙瘩。还拿你小姑比，个人有个人的命，你小姑比你命好。孙氏看女儿实在是伤得不轻，壮起胆子说道：娘，你就让采莲在家里住一宿啊。住什么住啊，下午就赶紧回去。说完，老林氏转身就离开了。房间里响起林采莲的哭泣声，以及孙氏的安慰声。哎呀，你就忍一忍啊。吃过午饭，林穗安正准备去挑些石头，就看到了林采莲包着个头巾站在他家院子前的那棵大树下。我替你嫁了这般的男人，你是不是很高兴？原本林穗安想就此走过去的，上次和林采莲该说的都说过了，没想到林采莲无头无脑说了这么一句。我有什么高兴的？如果真是我嫁了，我的日子也不会过成你这样。我分家以后，难道日子就好过吗？还不是照样让我把日子过了起来。
那是你没有经历过王家的日子，我宁愿苦点累点，我也不想过这样的日子。那个男人就是个疯子，整个王家都是疯子。我问你，那男人晚上睡不睡觉？你不会拿把刀架在他脖子上，没刀烧一壶热水浇他身上？他也是人，他也怕疼，除非他把你打死了，否则你也可以在他身上咬一块肉下来。一来二往，我就不信他再打你的时候敢不掂量掂量。他们将我报官怎么办？再把我往死里打怎么办？林穗安说的和林家人说的一点都不一样。他娘孙氏只会说让他忍一忍就过去了，而老林氏只会怪他做的不够好。你不还手，难道他就手下留情了？还不照样把你往死里打？报官又如何？就算坐监牢，说不定比在王家的日子舒坦。就看你够不够狠，敢不敢下手。林穗安见林采莲眼底的情绪涌动得厉害，也不知听进去了多少，他只能言尽于此。傍晚送走了这些修房子的人，王阿婆特意来找了林穗安。穗安呐，今日采莲是不是来找你了？我们说了几句话。林家就不是个东西，那孙氏也是个软柿子，任人拿捏。自己的女儿伤得这么重，下午就让王家的人接走了。王家人来了？都有谁来了？还有谁？王家那男人的姐姐带着一些东西上了门，那老林氏就像没见过东西似的，连句重话都没有就把人放走了。要是我非得打上门去不可，我的女儿凭什么让你这般打？幸好你和林家分家了，不然这婚事你如何也推脱不掉。林穗平是下午回来的，坐的牛大伯的牛车，他拿着钱还给家里人买了一些小甜嘴。阿姐，我们这是……小平回来了，家里这房子破烂的不成样子，上次下雨被子都淋湿了，想着修一修。既然要修，那索性再建一间厢房，往后你成家了也有地方住。林穗平脸立马红了，好好的怎么就说到了成家？大姐想的也太远了吧。我去帮忙干活。你好不容易休息一天，在家好好休息休息，找小伙伴去玩一玩，聊聊天，这活用不着你。哎呀，我能干一点是一点。你们姐弟倒是都懂事，我家小子要是有你们一半懂事，我做梦都要笑醒。林穗平眼看着就要去学堂了，牛车上，林穗安和林穗平在角落坐下，林艳秋也匆匆赶来了。也舍不得吃，这些都是上好的糕点，特意给你留的。阿奶，你快回去吧，我知道了，我定会好好读书的。知道读书不容易，不像某些人在巡考中考了个倒数第3。林艳秋这话一出，林穗平的脸立马爆红了，忐忑地看了一眼林穗安。林穗安安抚地拍了拍他的手臂，对他摇了摇头。还真以为什么人都能读书呀，真是浪费钱。考倒数呀，确实浪费钱。这家里没个大人呀，就是不行。哎呀，这林穗安毕竟是个女子，头发长见识短，穗平年纪也不小了，去当个学徒也比读书强啊。某些人只看到了结果，没看到事情的经过。我弟弟才去学堂多久？丙班的学子今年一开年就开始读书了，而我弟弟总共去了还没20天，考倒数第3怎么了？倒数第1都情有可原。我相信我弟弟，又不比某些人笨，早晚会赶超某些人的。大家听完林穗安的解释也觉得有道理。林穗平才去了半个来月呢，能认识几个字就不错了。艳秋啊，你这次巡考考多少名啊？我巡考考了第10名。我燕儿到时候就是秀才老爷。林穗安还以为林艳秋有多厉害，天天被林家的人夸到天上去了，这也才考第10名。镇上的学堂甲班应该也没多少学子吧？才区10名，甲班总共就20人左右吧？你懂什么？那可是甲班，你以为是你们上的丙班？只要认几个字背几句诗就可以了吗？那是要示意的，还需要做策论。我们夫子说了，我们都是有望考中童生的人。众人都不懂，听到童生也觉得很厉害。
毕竟林彦秋的爹可是考了很多年也才是个童生。彦秋厉害的，将来考中秀才了，可别忘记婶子。林穗萍欲言又止。阿姐，我无事，你才去多久？阿姐相信你，别给自己压力，书能读到哪里算哪里。毕竟人多也不是说话的地方，两人都闭上了嘴。没一会儿，牛大伯就来了。都坐满了，我们就出发了啊！照顾好自己啊！阿奶注意身体。路上闲着无事，那些婶子又开始问了起来。哎，彦秋，你娘好几天没出来了，伤口怎么样了呀？受了伤，需要好好养一养，没什么大碍。林彦秋并没有说实话，娘这些天一直以泪洗脸，她一回去就抱着她哭，娘的脸恐怕很难恢复到以前了。前2日你三叔家的采莲回来了，看着不好，你们就没人去给他撑腰？这些事儿都是大人的事儿，我也不清楚。想必我三叔三婶有自己的做事方法，老王家也派人来接了，我们林家也不能得理不饶人。牛车在镇上停了下来，林穗萍还要赶到学堂上课，林穗安特意送了一招。大姐，你不会对我失望吧？我下次一定好好考，这次我……林穗萍原本想解释几句，最终有些无力，说这么多都是借口，还是怪自己不够努力。小萍，大姐刚刚在车上说的话就是心里话，你才刚去学堂几天，能考成这样已经不错了，不要有心理压力，一口气吃不成胖子。学习的事也是要慢慢来，虽然之前大姐跟你说了让你考进士这类的话，但如果你真的考不中也没关系的，多读点书总没有坏处，往后走到哪里做什么都有底气。此刻听了林穗安的一番话，心里的压力放下了，但那股劲却没放下。他发誓定要好好学，早晚超过林彦秋。山长好，我是林穗萍的大姐。老夫记得你，林穗萍。这次巡考不错，再接再厉。林穗萍眼睛都瞪大了，以为自己听错了，没想到自己考成这样，还能得到山长的夸奖。山长，我这堂兄考的倒数第3，这还叫考得不错吗？林彦秋，你这堂兄来学院才多久，能考出这般的成绩原本就很不错。倒是你最近可是退步了不少，好好反省反省。山长教训的是，学子定会加倍努力。说完落荒而逃。山长微微点头算是回应，转而对着林穗萍笑道：赶紧进学堂吧，读书虽然要用功，可也要注意身体。林穗安朝林穗萍挥挥手，直到见不到了人影，这才朝山长说道：山长，刚刚听你的话，是不是小萍在学院有何不妥？倒是没什么不妥的，就是老丁几次巡逻看到你弟弟天不亮就起来温书，我这才多嘴说了一句，你弟弟虽然启蒙晚，但资质不算差，又肯努力，读个几年认识一些字，往后出去当个掌柜的也是绰绰有余。林穗安一听就听出了山长对林穗萍科考的不看好。山长，虽然现在还看不出我弟弟未来如何，但我送他入学并不是朝着当掌柜去的，也是有那心搏一搏科考的。有心自然是好事，不过你弟弟年岁大了，启蒙太晚，这科考之人大多3岁启蒙，7岁4书5经已经背熟，你弟弟呀，晚了。好事多磨，读书也没有早晚一说，往后还请山长不要在小萍面前透露这般意思，莫欺少年穷。山长听了林穗安一番话，倒是有些意外，再次听到莫欺少年穷，山长有一丝后悔刚刚自己的言论。老夫不该说这般言辞，这话往后不会有了。林穗安朝山长告辞，从书院穿过一条林荫小路，就来到了热闹的集市。是找红杏姑娘的吗？红杏姑娘给你留了话，让你到东街小巷找她。林穗安循着地址找了上去，是一间小小的院落。林穗安上前敲了敲门。我估摸着你也该上门了，果然是你，快进来。哎，这院子不错，倒是很合适。红杏给林穗安倒了杯水，两人就在院子里坐了下来。你想让我如何做？不急，
愿者上钩。我这身份，在镇上虽然不说家喻户晓，但知道的人还是挺多的，恐怕让人上钩有些难。不怕，就按你这身份唱一出戏又如何？林穗安在红杏耳朵低声说道。红杏越听越不敢相信，这样真的有用吗？自然，话都是人说的，你这身份自然有你这身份的好处。行，我就照你说的行事。林穗安从衣襟里拿了5两银子出来，这个就当你的花销，事成之后我会加倍付你其余的辛苦费。红杏看着这5两银子，有些错愕。这林穗安看着也不是能拿出这么多银子的人呀。我想知道，你花费如此大的精力对付这人，他到底是如何惹你了？上次人贩子的事，想必你也知道，他不该如此心狠手辣，将我的家人骗去卖掉。离开红杏家，林穗安这次特地绕到了林巧妹家的猪肉铺子买肉。哟，穗安来了，上次你说第2日过来，我还等你呢。给我3斤五花肉吧。这时在屋子里的林巧妹听到了林穗安的声音，立马就跑了出来。你又来干什么？不想做我的生意，那我走就是。有生意哪里不做的？你别听你小姑的呀，你能不能别这样？来者是客，开门做生意的呀。我就是不想把肉卖给他，怎么了？难道少了他一个人买肉，我这肉就卖不出去了吗？你越来越无理取闹了。林穗安转身就走，达到效果就好。段屠户见林穗安一点留念都没有的就离开了，气更是不打一处来。现在你满意了吗？这些肉你自己吃。好啊，段铁山，你敢扔我？你为了一个女人就扔我？我跟你拼了！肉没买成，林穗安又换了一个肉铺子，买了3斤五花肉，买了1块猪排骨，最后转到了书铺。姑娘想看画本子，我们这里可以买，也可以租，按天付费。这按天付费是如何付费的？这不同的书有不同的租价，还需要付一定的押金。书完好无损的送回来，这押金就能退还。像这种手抄的画本3文钱一天，这种刻印的5文钱一天，还有这种带插画的就贵一些，7文钱一天。最后林穗安选了一本画本，交了50文的押金，留了字据。林穗安没有久留，去了镇子口等牛车。哟，姑娘，买了这么多东西，赏几个钱儿，给哥几个买点酒喝如何？滚！林穗安拧着眉，大声呵斥道：“哎呦，小脾气还挺烈，我喜欢。”说着抬手就想摸林穗安的下巴。林穗安快速抓住他的手，将他4个手指头往后掰。男人立马哀嚎了起来：“臭女人，赶紧放开我们老大！有多少人想请我们老大喝酒都请不到，别给脸不要脸！”呸！也不撒泡尿照照镜子，说谁让你们来的？林穗安一手抓住为首男子的手，然后对冲过来的几个小喽啰飞腿就是一脚。姑奶奶饶命！姑奶奶饶命啊！是有人给我们铜板，让我找你麻烦的，说你身上不仅有钱，还长得漂亮，都怪我们鬼迷心窍。姑奶奶饶命啊！林穗安皱了皱眉，立马就想到了林巧妹，这女人果真最是狠毒，一而再再而三地挑战她的底线。想要钱还想要女人，我给你说个办法。林穗安狠狠地想着，既然林巧妹每次都做这些下三滥的事，那她就以牙还牙，让她也尝尝这其中的滋味。我倒是有一个办法，让你们每天都有钱打酒喝，如何？哎，姑奶奶，你只管吩咐，你让我们干什么都行，只要你饶了我们一命。既然如此，起来说话，可别给我耍花招。刚刚我只是给你们一个警告，动真格的话，此刻你们早就没命了。说着还朝旁边的一棵小树上发射了一支箭矢。原本还有些心思的男人，此刻心思都收了起来。您说让我们干什么都行，我王二答应的事一定会做到。你只要把那女子绑了，晚上一睡，往后这女人就对你言听计从了。还请姑娘明说。你只要抓住这个把柄，这女子害怕事情张扬出去，对你还不说什么是什么。这人手里可是有钱，到时候别说是喝酒，就是多要点，买个宅子也不是问题。王二心动了，以前他怎么没想到这个法子？那这女人就是他的摇钱树。都听姑娘的，
不知这女人是谁？西街段屠夫家的小娘子，正是花容月貌的年纪。不久前，林巧妹和段屠夫吵了一架，段屠夫扔下猪肉铺子就拿着钱自己买酒喝去了。林巧妹越想越气，最后让旁边的铺子帮着照看一下生意，扭身就去找了王二。他不听我们的怎么办？这种事还需我教你？赶紧滚吧！林穗安见几人已经离开，有些嫌弃的从水囊里倒了点水洗洗手，真是晦气。以牙还牙，就让林巧妹也尝尝这恶果的滋味。穗安，今日这么早，没在逛集市吗？不逛了，逛了还要花钱。哈哈哈，说的也是。不一会儿，镇子口人多了起来，回双溪村的人也来了。只见此刻几人垂头丧气。你们今日这药材怎么没卖掉啊？哎，别提了，镇上所有的药铺都不要了，说最近卖药材的太多，都是这鬼针草。他们铺子里呀，已经够多的了，暂时是不会再要了。哎，那不是断了财路？哎呦，那可不是嘛！原本前2日这鬼针草就被压低到1文钱1斤。哎，我们想着在家闲着也是闲着嘛，1文钱1斤，那就1文钱1斤吧，有一个是一个。哎，现在可倒好，1文钱人家都不要了。穗安呐，你可知道还有什么药材能卖钱呢？我们问药材铺子，说那人参灵芝价格最高，可是我们也不认识啊。你可认识啊？我自然也不认识。这人参灵芝就算认识又如何？是想挖就能挖到的吗？那都是可遇不可求的。那你平时还挖些什么药材呀？带着婶子们挖一挖。你也知道，婶子家里好几个半大小子呢，都等着张口吃饭呢。穗安呐，带我们也挖一挖吧。这后山那么大，你一个人也挖不完呢。就是呀，带我们一起挖一挖，我们会念你的好的。你可不能独自发财，都是一个村的。婶子们，不是我不带你们发财，是这药材并不好挖。那好的药材原本就稀缺，长的地方也是在悬崖峭壁上。就你们说这人参，100年才长到拇指大，我们这里根本就没有。那灵芝我们这倒是可能有，但整个后山也难找几棵。众人一听，顿时歇了这口气。原本还以为找到了发财的路子，没想到这路子又生生的没了，一个个垂头丧气。哎呀，这挣2个铜板怎么就这么难呢？我原本还指望着能靠着挖药材挣点银子，带我家小子去县城看病，家里全靠那几亩薄田，这日子到底什么时候是个头啊？这哭泣的婶子林穗安也算认识，算是双溪村过得辛苦的人家之一。家里有一个常年吃药的儿子，相公也在外做工的过程中伤了腿，做不了重体力活，上面还有2个女儿。到双溪村，林穗安叫住了刚刚哭泣的吴婶。婶子，我知道有一种吃食，做出来拿到镇上去，说不定好卖。不知婶子有没有试一试的想法？吴婶拿着帕子正擦拭着眼角的泪水，没想到林穗安会把她叫住，并说出这样的一番话。做的什么吃食？要投入多少本钱呢？婶子不如卖豆腐，投入又小，只需花上一些豆子就行。卖豆腐的这般多，怕是不好卖啊。吴婶委婉地说着，她还是对林穗安心存感激的，至少她是真心给她提出建议。我这豆腐自然和别人不一样，我卖的叫铁板豆腐，是一种小吃食。等过2日，我在家做了给你尝尝，你再决定要不要卖。婶子在这里谢过你了，你有这份心，婶子已经很感动了。哎，婶子先不要谢我，等我试出来，你吃过再决定要不要卖。行，你忙就慢慢来，先不急。林穗安看着走远的吴婶，之所以愿意给个路子，也是有原因的。当初王家起先是看上了吴婶家的大妮，可是吴婶愣是经受住了这高聘礼的诱惑，没有将女儿推入火坑。林穗安愿意拉扯一把，他只是给个方子，挣多挣少还是要看他们自己。回到家，院子里大家还在忙活。各位叔伯干活辛苦了，我给大家带了几个包子，就当下午点心了。这怎么好意思？你就留给小宁和小何吃啊，我们晌午饭才吃过没多久，肚子还不饿呢。大家可别和我客气，买的多，小何和小宁都有。
见林穗安这般，大家也不客气起来，都伸手接了过来。穗安，你家这般好的伙食，这活天天干都乐意。可不是，穗安给大家安排这么好的伙食，大家可要好好的干活啊，别为了一口吃食磨洋工啊！自然是不会的。我把活交给各位叔伯，最是放心。一大早，林穗安就带着敖乌进山了。他昨日已经安排好了，让周冬梅帮着做一顿饭。敖乌，这些日子你知不知道哪里有草药啊？哼，你说好去采野蜂蜜的，野蜂蜜要采，要采也要挖呀。那我先去采野蜂蜜。这野蜂蜜也不知道还在不在。哈哈，在的，我天天都去看一遍。好，先采蜂蜜。有了目标，行走的速度就快了起来。林穗安和敖乌来到蜂窝处。林穗安，这蜂蜜虽然好吃，但吃的可不是那么容易。林穗安从背篓里拿出了一把艾叶，果然蜜蜂闻到艾叶的味道，陆陆续续的飞走了。林穗安拿出小刀开始割蜂巢。林穗安，那边还有，你怎么不继续割？留点给蜜蜂吃，全割了，蜜蜂要饿死了。折腾了这么一趟，时间过得很快，要再去找草药，怕是时间不够。我们早点回去把蜂蜜过滤出来，到时候拿到镇上去卖。你可知道上次我给你买的蜜多少钱一斤？足200文呢。那不正好，反正这些蜜我们也吃不完，拿到镇上去卖，还能卖个好价钱。林穗安今日回去的早，赵宝他们还在干活，见了林穗安挑着满满当当的回来，笑道：穗安，这上山一趟收获不错呀。上次看到一窝野蜂蜜，这不今日就去采了回来。你还真是能干，连野蜂蜜都能采，这可是好东西。等下赵宝叔带点回去给孩子尝尝。使不得，你们自己留着吃，再不济拿到镇上也能卖个好价格呀。赵宝虽然眼红这么多蜂蜜，但也知道这个东西金贵，100-200文一斤呢，实在是太金贵了，他怎么好意思要？采得多，一人送一些，多的我再拿去卖。林穗安先给大家一人泡了一碗蜂蜜水，赵宝、铁柱以及狗子爹一人端着一碗蜂蜜水，大口喝了起来。哇，还真是甜啊！还要不要再给大家泡一碗？够了。那等会儿一人带一碗回去。那我们可就不客气了。可千万别和我客气。这边还在过滤，林穗安已经开始拿着碗送人了。哎呀，这么金贵的东西，你们自己留着吃，再不济拿到镇上去换2个铜板，赶紧拿回去，我们不要。阿婆，你这就是跟我见外了不是？你不要，下次有什么事我可不敢再麻烦你。你这孩子说的什么话？所以你赶紧收下。王阿婆重新拿出了2个碗，将蜂蜜倒了个干净。林穗安这才去了李正家里。赵奶奶，我上山采的野蜂蜜，送一碗给你们填填嘴。哎呦，使不得呀！留着吧，给孩子抹个饼吃。最后赵奶奶在家里拿了6个鸡蛋出来。知道你家里在修房子，这个鸡蛋拿回去炒个菜吃。林穗安原本想不收，最后还是抵不住赵奶奶的热情，收了下来，又去了陈郎中家里。这个可是好东西啊，这咳嗽了吃上一吃，立马就好了。你这丫头啊，还惦记着我呢。那我就收下了。最后陈奶奶直接拿了10个鸡蛋出来，还拿了1包干菜。这个拿回去做个菜，这梅干菜泡一泡，那肥肉炒一下，炖肉吃，好吃着呢。林穗安知道不收下不行，最后收了下来，最后才到的沈怀瑾家。沈伯母在家吗？是穗安呢，在家的，院门没关。这个时候怎么过来了？赶紧坐。我就不做了，刚好在山上采了点蜂蜜，给你们送一碗尝尝鲜。哎呦，这我哪里能要的？你赶紧带回去啊！怎么不能要？沈大哥给我弟介绍的书院，这一碗蜂蜜怎么不能收？沈母最后收了下来，随即又拿碗挖了一碗黄豆。这个拿回去做菜吃啊！
林穗安也就没客气，随口问了一句：沈大哥什么时候回来？也没个准信儿，也不知道回不回呀。那我先走了。林穗安才刚走到严继宗家门口，院子门吱呀就打开了，一木盆水从里面泼了出来。哎呦，外面有人呀，我没注意，没泼着吧？你眼睛不要，可以挖了，真是晦气。林穗安，你这个没大没小的丫头，怎么说话的？我不是说了，不是故意的。再说我也没泼着，不是？幸好你没泼着，泼着了可没这么好的事了。怎么泼着了你，又能拿我怎么着？严母最近也是气不顺，给严继宗说了好几门亲事都没成，除了林穗安退亲的事，还有就是上次严继宗上窑子的事闹得沸沸扬扬，好人家的姑娘一打听，最后都推了这门亲。泼着了，我让你把这盆水全喝了。你这个丫头真是反了天了，我好歹比你年长，你瞧你说的什么话？你以为你送碗蜂蜜到沈家就能攀上沈怀瑾这根高枝了？我呸！你做梦！林穗安皱了皱眉，他给沈家送蜂蜜还真没想攀沈怀瑾这根高枝，主要还是对于沈怀瑾带弟弟认字。你个老泼妇，你光长岁数和皱纹，不长脑子，比我年长怎么了？年长一张破嘴就可以乱说，小心我撕烂你的嘴！就在这时，严继宗从里面走了出来。娘，你回来，你又跟他置什么气？继宗啊，你来的正好，他骂我老泼妇。严继宗看了一眼林穗安，就把自己娘往院子里拉。他现在算是看明白了，现在的林穗安已经不是以前的林穗安了。林穗安，有时候还是要认清现实，如果沈家能看得上你，早就没有我们什么事了。你爹在的时候不可能，现在你爹走了，那更是不可能。滚，少拿你龌龊的心思想我。再说我的事和你有什么干系？林穗安看了一眼沈家的院子，沈母的影子若隐若现地出现在门后。既然严继宗和严母会误会，那沈母是不是也会多想？我和沈大哥清清白白，我对他也没任何非分之想。我说了，我要的夫婿是要入赘林家的。你不可能，沈大哥也不可能，最好把你们的嘴把门，往后这种没影的事再胡说八道，我将你家锅底都敲了。林穗安说完就大步离开，真是晦气，原本的好心情全部被破坏。一大早，林穗安起了床，背篓里背着给石岩家准备的野蜂蜜去了下河村。婶子，你可知道石欢家在哪？石氏，有姑娘找你们家欢丫头的。原本在溪边洗着衣服的石母抬头看向了林穗安。你是？伯母好，我叫林穗安，是石欢的朋友。哎呦，是穗安呐！哎，欢儿经常在家念叨你呢。哎，走，我领你回去。石母一见林穗安就喜欢的不行，原本以为能上得了山，打得了野猪的，应该是个体型彪悍的姑娘，没想到长得这般好看。路上，石母笑着介绍道：“我是石岩的娘，经常听欢儿提起你。本来这几天欢儿想着去找你，知道你家在修房子，这才按耐住了。哎，房子快修好了吗？快修好了，这不昨日我就进山采了一些野蜂蜜，今日送点过来，好几次都多亏了石岩和石峰大哥帮忙。哎呦，你这孩子，这么好的东西啊，留在自己家里吃，怎么还送过来？很快，石母就带着林穗安来到了石家。石家早早就分了家，石欢爹娘跟着老大家过活，也就是石岩的父母。石欢呐，你看谁来了？穗安，你怎么来了？快进来，你吃了没？在我家吃点。石欢的话还没说完，石家一众人全都跑出来了，上到石欢的爹娘，下到石峰的儿子。这好进的丫头呀，快进来，一起来吃点儿，去给穗安丫头拿个干净的碗。我早早吃过来的，大家不用忙活了。吃了那就再吃点儿。奶，他吃过了就算了。石老太太看了一眼自己的孙子，看到他眼里的祈求，也知道大家都太过热情了，笑了笑。那就坐一坐，难得来一次。林穗安感激地冲石岩看了一眼，这么热情确实有些吃不消。他从背篓里拿出一泥坛子蜂蜜，这是我昨日在山上采的蜂蜜，想着给你们送点过来。石峰大哥还有石欢、石岩，
帮了我不少忙。这东西金贵得很，留在家里吃就好，还惦记着往我们这里送啊。一些小玩意儿，就是一点心意，你们别嫌弃就好。虽然你家里这么忙，还惦记着我们，我都要感动死了。走到我房里说说话。林穗安并不打算在石家久留，我准备上山，就不在你这里多待了。石峰和石岩也要进山，要不你们一起？不了，我主要是去采点草药，和石大哥他们不顺路。石岩眼里的光暗了暗，但最终什么都没说。石欢开口道：虽然要不我跟你一起进山，我在家闲着也是闲着，说不定我还能帮帮你。你能行吗？你相信我，我小的时候也是在山里跑着长大的。石欢确实小的时候经常跟着哥哥们进山，大了一些才不带他的，怕把他养得太跳脱了，让他在家养养性子。丫头呀，听说你经常进山，那可得注意安全，有事儿啊就来下河村找我们，家里别的不多，男人多的是，谁要是敢欺负你呀，你告诉我这个老婆子，我让我这些孙子呀打上门去。那我就先谢过奶奶了，不过没人敢欺负我，欺负我，我的拳头可不答应。姑娘家呀就该这样，谁欺负你了就打回去，打不赢也要咬口肉下来呀。我最是看不上窝窝囊囊让人欺负的姑娘了。临走前，石老太太拉着林穗安的手：哎呀，你可要常来家里玩儿，我这辈子呀就得换丫头一个，给你稀罕的不行呢。奶奶，有时间我就来看你。石家太过热情，林穗安大概率不会经常来，不过她倒是挺喜欢石老太太，怪不得能养出石欢这样的姑娘。你都挖些什么草药？你家阿乌呢？今日怎地没带上？阿乌在前面等我呢，应该就在前面了。到了山中，石岩问着林穗安：今日你准备去哪里挖草药？就在附近转一转，有什么就挖什么吧，你们去忙吧。要不你给我描述一下？我虽然不认识草药，但这边我都熟悉，说不定就在哪里见过。林穗安想了想，也觉得可行，就把玉竹、土茯苓还有益母草这些都说了一遍。你说的这个益母草，我倒是知道前面有一大片，我带你过去，你看看是不是？石岩领着林穗安往前走，走了一大段，果然看到了大片的益母草。对，就是这个。你说的其他的，我留意一下，下次见了我跟你说。也不用特意留意。哎呀，他们天天跑，都不需要特意留意，你就安心收着吧。你总是这么客气。那就多谢。最后林穗安带着石欢挖益母草，而石岩和石峰进了深山。这草对我们女子最有益处，来癸水前喝一喝，肚子也会舒服很多。啊，真的吗？我每次来肚子都疼得要死，这个该如何喝啊？可以拿益母草煮鸡蛋吃，吃蛋喝水。如果肚子真的难受，可以找郎中看一看。石欢有些扭捏，来这种东西哪里好意思找郎中看，一般女子都羞于启口，倒是林穗安大大方方的。这种东西是女人重要的生理结构造成的，并不可耻。癸水并不脏，也不会不洁，所以并没有什么好羞耻的。你可以先试试益母草煮鸡蛋，还是难受，就找郎中开服药调理调理。这可是跟着我们一辈子的东西，要重视起来。我听你的。两人把这片益母草挖了，又再到周边转了一转，看到一小片玉竹。虽然这些也是草药吗？在我眼里都是草，只分能吃不能吃的。我也是看了一些书认识的。哇，你还认识字啊？认识几个。嘿，改天你教教我。我认识的这些字都是石岩、石峰他们教的，他们一点耐心都没有。好，改天我教你。我还租了一本画本回来看呢，你喜欢我改天借给你看看。哎，要不我今天就跟你回去吧，正好看看你的画本。啊，这能行吗？怎么不行？回头石岩和家里说一声就可以了。去你家，我娘放心。行吧。没一会儿，石欢就一屁股坐了下来，看了看正发疼的手。啊，这玉竹还真难挖，能卖多少钱一斤啊？ 20来文一斤，价格倒是还行，可就是太难挖了。
虽安，我越来越佩服你了。你看我手，立马就磨红了。虽安，你也太不容易了。石欢很难体会到林穗安的不容易，他从小就被石家的人捧着长大，就连几个侄子都要让着他，也没吃过什么苦。没事，习惯了就好。哎，你们嗷呜怎么半天不出现啊？他自己玩去了，不用理他，等会儿自己就找回来了。果然，没一会儿，嗷呜和石岩、石峰他们一起过来了。阿言，你们怎么回来的这般早，还和嗷呜一起？石岩将手里的兔子还有2只野鸡递给林穗安。我正好带着嗷呜去山里跑了一趟，这些都是你们嗷呜抓的。林穗安看向嗷呜，眼神询问。嗷呜摇了摇尾巴。嘿，兔子是我抓的，那野鸡不是我抓的。兔子我就收下了，这野鸡我就不要了。石岩、石峰都有些惊奇。林穗安似乎能听懂嗷呜说的话。这野鸡你拿着吧，拿回去做个菜。你今日送那么多蜂蜜给我们，这也算礼尚往来。这蜂蜜是给你们的谢礼，不能混为一谈。谢礼不是说好到时候请我们吃饭，难不成要耍赖？自然不会，请吃饭自然是少不了。那虽然妹子你就收下，别和我们这般客气，改天把你家狼借给我们打打猎。上次说的豹子，这些天又看到了踪迹。一想到那豹子，林穗安就想到了上次嗷呜落荒而逃的场面，两者体型相差太大，嗷呜恐怕不是豹子的对手。你们准备怎么猎豹子？嗷呜虽然是一只狼，但毕竟是幼狼，也没有捕猎大型猎物的经验。别听我哥的，这豹子哪里是说猎就能猎的？你放心，真要猎这种大型的猎物，我们也会计划好。那到时候再说，说不定我也能帮帮忙。说了一会儿话，林穗安就准备告辞。石欢赶紧说道：阿言，你回去和你阿奶说一声，今日我去穗安家里住一宿。这样会不会太麻烦人家？穗安家里正在修房子，忙得很，你还去添乱？等过一段日子再说吧。我怎么就是添乱了？我也会帮穗安干活的。没关系的，我也不怎么忙。最终石岩还是没松口，石欢只能作罢。那我改日到你家住一宿。在回去的路上，林穗安又挖了一些草药，看看时辰不早，这才回了家。穗安在吗？大妮，快进来。这不听说你家修房子，我娘让我拿一些菜给你。林穗安想起上次答应吴婶的事，猜想今日大妮大概率是为了这个事情来的。替我多谢吴婶，我们屋子里坐。穗安，我今天来找你是为了上次你和我娘说的铁板豆腐来的。上次我是和吴婶提了一嘴，不过看着吴婶不是很感兴趣的样子。我娘不是不感兴趣，实在是家里穷怕了，根本没有闲钱折腾。不过我想试一试，就是不知道穗安你能不能将你说的铁板豆腐和我说说。你放心，我也不会让你白出方子的。虽然现在我拿不出闲钱来，但等我挣到钱了，我就按照市场的行情给你算方子钱，你看如何？大妮这番话倒是说得有情有理。林穗安当初既然想过把方子给吴婶，并没有提过要回报。那你看这样如何？我出方子，前期的投入我也可以出，算我入股，每天收入我要3成。你会不会太吃亏了？要不给你多分一些？事先说好，我只出方子和前期投入的钱，我没有时间参与进来，后续所有的事都要靠你们。不过这些都不急，等明日我从镇上回来，我将调料这些配好，做出来你尝一尝再决定。大妮点点头，都听你的。林穗安把大妮送走，脑中已经想好该买些什么。第二日一大早，林穗安就去了镇上。哎呦，穗安，可是好久没见你了，是不是去别家卖药材啦？这段时间一直没进山，上次下雨家里漏雨，都没有了下脚地。这段时间一直忙着修房子，这是昨日才挖的，能给多少文？谷穗补给你150文一斤。林穗安这里倒是不多，最后结算了一下，一起卖了1两银子不到。林穗安拿着银子去了集市。老板，可有小茴香？没听过这名。林穗安想了想，恐怕这孜然还没有传过来，又抱着试一试的心态说道：就是从北境传过来的，不知你铺子里可有？我这里倒是有些北境传过来的香料，不知有没有你想要的。说着打开了几个盖子，林穗安闻了闻，还真在一个小坛子里找到了孜然。
我要的就是这个，多少钱？老板眼睛都亮了，拿来这么久一次都没人问过，他以为这些东西要砸在自己手里了，没想到还真有人卖。这些东西可不便宜，中间辗转多地，给你300文一斤。300文，价格太高了，我诚心买，你也别虚报，这些再不出手，想必你这孜然也要发霉了。这样，这些我全要了，你最低给我多少？你确定都要？这里可是足足有5斤。你算便宜一些，我全要了。全要了。等铁板豆腐出来，人家想做同样的生意，一时半会儿也不一定能找到这孜然。这样，我给你算260文。你直接给我算150文，我知道你绝对不可能亏本。哎呀，哪有讲价这般狠的？就算烂在手里，我也不可能亏本卖。我这是从北京过来的商人那买下的，当初听他忽悠，哎呀，没想到根本没人买。但150文是不可能卖的，我当初买来就花了200文。你要，我就按200文卖给你，不要就算了。行，那就200文一斤，这些全要了。老板不知是喜还是悲，最后称了重，足足5斤，1两银子买来的1两银子卖了，最后还送了林穗安一个坛子。这个你直接抱走吧。林穗安又买了辣椒面、酱油、盐，还有油，最后在豆腐铺买了半板豆腐，满满当当的拿着这些东西回到了双溪村。早知道我就和你一块儿去了，也能帮你拿点东西。不算重，你来得正好，我们这就做一些出来试一试。林穗安将辣椒面、孜然粉调上盐，搅拌均匀备用。这边开始煎豆腐，很快香味就出来了。好香啊，尝尝味道。大妮拿着筷子吃了起来，这刚出锅的豆腐烫得很，香香辣辣，很是入味。好吃啊！思安，这豆腐必定好卖，我同意你之前的意见，我来卖，分你3成。那可就说好了，我没多少时间，其他都要你来做主了。只要你把这方子给我，有些事儿我都能做。那行，明天我们再去镇上一趟，这豆腐最好是自己做的，利润高一些。这没问题，豆腐我娘就会做，就是不知道这一天能不能卖完1锅豆腐啊。大妮虽然对这铁板豆腐挺有信心，但没做过生意，还是有些畏手畏脚的。刚开始卖不完也没关系，做生意都是要慢慢来的。好，那我们看看一开始要买些什么。做豆腐的工具家里有现成的，豆子家里也是有的。用你家里的豆子，就按市场行情来算成本。明天还要去订一个锅，调料我暂时买的已经足够了，葱这些也是要买的，还有油都需要再买。好，那明日一大早我就来找你，我们一起去镇上。林穗安让大妮带了一份铁板豆腐回家给吴婶尝尝。第2日一大早，大妮就来到了林穗安家门口。穗安，这些是我家里仅有的积蓄了，总不能所有的钱都让你来出，这样我实在是有些过意不去。大妮知道，这铁板豆腐完全就靠林穗安一个人的主意，如果不是他看着家里实在是太过困难照顾他的份子，有了这个主意，雇上一个人也能帮他挣钱，这份情他记在心里。等从镇上回来，我们算算账，买了哪些东西，需要多少成本，都算清楚，这样到时候这豆腐该卖多少钱，心里也有个数。都听你的。两人坐着牛车来到了镇上。林穗安去了上次买绣件的铺子，那铁匠老板还认识林穗安。哎呦，姑娘要点什么？上次的绣件用着还满意。那绣件用的挺好的，今日来是想在老板这里订一个锅。想要什么样的锅？我这里都有。老板，按照这个图纸给我订一个锅。老板看了看手里的纸，这我倒是第一次见这个锅。做一个这个锅大概要多久？急的话2天就可以来拿了。那老板帮我加急。林穗安又问了价钱。这个简单，也费不了多少铁，就给你算便宜一些，350文。那行，这是50文的定金，2天后我来拿。大妮一路上都没说话，她将林穗安说话做事的那套全看在眼里，这么一看感觉和林穗安差距好大。我们现在就是要找一个合适的摊位，你也可以看看哪些地方的摊位比较好，我们一起选一选。镇上大妮来过不少次，不过都是作为一个买者，今日林穗安让她作为一个经营者来看这铺子，
又有了一些不一样的体验。你觉得我们摊位可以摆在哪里？我们刚开始，小本生意，东街更合适一些，东街的人流量更多一些。那我们就去问问东街可有适合的铺子。管理这些铺子的并不是官府的人，而是另外一群在街上混的，人称街溜子。他们有一个临时的停岗。姑奶奶，你怎么找来了？这街市是你管的？我朋友管的，这不我帮着守一守。我想租个摊位，把你朋友喊来问一问，可有合适的？我这就去喊人。说完，对着外面的小跟班喊了一声：“去把马哥叫来，就说有人要租摊位。”没一会儿，一个年轻男子从西街那边走了过来。谁要租摊位？马哥，就是这位姑娘要租摊位。王二实在是不知该如何称呼林穗安，姑奶奶差点喊了出来。我想在东街租一个1丈宽的摊位，不知还有哪些摊位选择？马天成询问了林穗安铺子是做什么的。做一个小吃铺，有明火。小吃铺倒是有2个空摊位，一个在东街尾，一个在东街头。东街头的摊位多少钱？这个摊位价格贵上一些，100文1个月。我是王二的朋友，不知能不能给我便宜一些？王二瞪大了眼睛，他们什么时候成朋友了？马天成看了一眼王二，他是你朋友？是朋友，是朋友。马天成也算个人精了，自然是看出了2人之间的关系不一般，但是不是朋友不好说。既然是王二的朋友，那就给你便宜一些，你给个80文，摊位半年一租，租金半年一付。那我们就先租半年。林穗安付了半年的租金，拿了契书，铺位算是定了下来，选了一个天气不错的日子。林穗安和大妮还有吴婶儿一起出的摊。穗安，这可怎么办？我们这个价格是不是定得太贵了？要不要降一些？价格是经过核算的，如果太低了，我们就没有了利润。万事开头难，你看我的豆腐喽，好吃的铁板豆腐，尝一尝，免费品尝啦！吴婶一听免费品尝，就有些急了。穗安呐，那不是要亏本？吴婶，没事，免费品尝也只是一开始的。果然，林穗安一吆喝，立马就围了不少人。真的免费品尝啊？对，免费品尝，尝了好吃再买不迟，不好吃不用钱。那我尝一尝，闻着倒是挺香的啊。林穗安原本就准备了不少竹签子，一人插了一块。味道不错呀，好香啊，跟家里的豆腐一点都不一样。好吃。多少钱一份啊？8文一份，满满1碗。价格倒是还行，吃个新鲜，给我来1碗。原本还在心疼的吴婶和大妮，见来了第一个客人，立马露出了笑容。大家不要急，等个2分钟，这边有凳子，大家坐下来歇一歇脚。有了一个好的开始，这生意就慢慢好了起来，林穗安也就不插手了。没想到今日准备的1板豆腐一上午也卖完了。都累了吧？吃碗面歇一歇，等下我们就收摊。没想到生意这般好，看来明日可以多准备1板豆腐了。看今日这架势，2板豆腐应该是能卖光的。林穗安一连去了3日，这3日的生意都还不错，看着吴婶和大妮也能完全顾过来，林穗安也就准备完全放手了。明日我就不来了，这个摊子就交给你们俩。行，你忙你的去吧。林穗安说不去就不去了。家里房子修到了尾声，把围墙再修一修，就算大功告成了。期间，林穗平又一次巡考回了家。大姐，我这次考试超过了小部分同学，从倒数第3到了倒数第10。我就知道你可以的，没想到进步这么快。夫子也夸我了，让我继续努力。努力也要注意身体，今晚大姐给你做好吃的。我身体好着呢。见新房村里都有请客的习惯，林穗安也准备借助这个机会谢一谢村里当初帮过他们的人。李正爷爷，后日我们请客，你到时候可一定要来哦。自然，我一定到场。既然要请客，林穗安自然要买菜，肉类菜类都少不了。菜买好，林穗安赶到王阿婆家。婶子，原本热情相迎的周冬梅不知怎的，今日却扭着屁股就进了屋。林穗安一头雾水。阿婆在家吗？穗安呀，快进来。阿婆，我是不是哪里得罪了婶子？
如果虽然有做的不对的地方，你直接和我说。这段时间你们帮了我不少，我早就把你们当成亲人般在走动。你别理他，你没什么地方做的不对的。你来这儿可是有事儿啊？这不是房子建好了，明日我想请村子里的人吃个饭。原本想请你和冬梅婶子早点过去帮帮我。那自然是没问题的，明日一早我就早早过去。那行，那我就先回去了。临走前，林穗安还朝着周冬梅的屋子喊了一声：冬梅婶子，我回了，明日你们都来家里吃饭。屋子里始终没有动静，周冬梅仿佛没听见般。等林穗安一走，王阿婆就板着脸朝屋子里喊了一声：冬梅，你出来，我有话说。周冬梅对王阿婆还是敬重的，最终出了屋子。你放脸给谁看呢？别忘了自己的身份。这林穗安做的也太不地道了，宁愿将挣钱的房子给吴氏也不给我们。难道平日里我们家对他还不好吗？最近吴氏带着大妮在镇上卖铁板豆腐的事可是在村里引起不小的轰动。周冬梅起初没放在心上，直到听到吴氏在镇上卖的是铁板豆腐，这才心里起了疑惑。直到今日周冬梅碰到卖豆腐回来的吴氏，闲着多聊了几句，这才知道这中间的内幕。穗安心善，当初见我采药没了收入，这才给我想了这么个法子。不仅如此，还拿出钱财帮我把这个摊子做了起来。当时的周冬梅心里有一种被辜负的感觉。周冬梅只觉被林穗安辜负。娘，我就是心里气不过。我们对林穗安难道不比那吴氏亲近？这么好的挣钱机会，林穗安为何只给了吴氏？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难道你心里就没有气？听说那吴氏和大妮儿天天忙都忙不过来，生意可好了。我在家闲着也是闲着，如果家里能有这番收入，将来说不定也能送大牛去学堂读书呢。唉，虽然我们和穗安亲近，但平日里穗安对我们也不错，有啥好吃的都第一时间拿来给我们。我们每一次帮人家，人家立马都给了回报，关系就是这样有来有往。既然如此，那为何把这个挣钱的法子给吴氏呀？既然是穗安想的法子，他自然有给任何人的权利，你不能过多的强求。你把你那脸色收起来，明天该去就去，别把事情做得难看了。这次没轮到你，保不准下次人家就想起你来了。收起你的小家子气来，两家关系之所以走得近，也是穗安的爹救了大牛的命，冲着这一条你就不该。娘，我只是一时心里气不过，我明日会早早去帮忙的。第二日一大早，王阿婆带着周冬梅早早就过来了，篮子里还拿了鸡蛋一块肉。穗安，这些东西拿着，添个彩头。林穗安最后客气了一番，收了下来。哪些菜要洗的，我来洗。冬梅婶子，今日就交给你统筹了，我家你也熟悉，大家该干什么，东西在哪里，我都让人找你了哈。周冬梅扭捏了一会儿，最后答应了下来。行，都交给我吧，你忙你的去。很快，狗子娘赵婶也来了，手里也拿着东西。穗安呐，我来帮你，是不是还有桌子呀？你赵宝说马上就把桌子扛过来了。村里请客吃饭，都是在旁边借桌子椅子，碗呀盆呀，这些都要借的，等吃完饭再送回去。要的，那麻烦赵宝叔了，我买了糯米，等下要做麻糍，让赵宝叔和铁柱叔一起打麻糍。这饭请的热闹呀，那我现在就去把糯米泡一泡，等下蒸熟就能打麻糍。昨日林穗安还给石欢递了消息，石欢带着石岩还有石峰一起来了。穗安，有什么要帮忙的，我们来帮你。那你就帮我照看着茶水，炉子里一直烧着水，帮我看着就行。石岩和石峰一人手里拎着一只羊腿。昨日刚好打了一只羊，这半只给你中午加个菜。这也太贵重了，要不等会儿我给你算钱。山里的野味又没费什么本钱，穗安妹子总是这般客气，你请我吃饭，我送礼，这都是应该的。快别推辞了，赶紧收下。哎呀，穗安，赶紧收下！阿言为了这只羊，可是到山上守到天黑。相比林穗安这里的热闹，此刻林家就形成了强烈的对比。老林氏正在院子里骂骂咧咧，
让你现在高兴，老天迟早把你给收了。建新房子有什么用啊？有没有那个命柱还不知道呢。娘，你能不能别说这些没有用的？你都说了一个早上了，诅咒发誓有用的话，两军交战的时候都不需要打了，都互相对着天诅咒发誓算了。你看看，老天早晚会看到的，迟早的事儿。林景夏不耐烦，最近家里乌烟瘴气，刘氏因为伤了脸，对他疑神疑鬼，而娘天天逮着机会就对天咒骂。你还是算了，过几天安生日子吧啊！说完，林景夏就出了门。刘氏一听到林景夏出门的声音，赶紧从屋里跑了出来。林景夏，你又干嘛去？你天天不着家，你是不是不想要这个家了？哎呀，男人的事你少管啊！我不得和那些同窗多联系联系，为燕秋铺路啊！哼，你少拿燕秋说事儿。今日你出了这个门，晚上就别回家。林穗安这边热热闹闹，吴婶和大妮赶在中午回来了，送了一斗面，还有一板豆腐。恭喜恭喜啊，我们来晚了。你们今日回来的这么早，豆腐卖完了？今天你们家这么大的喜事儿，我和娘早就商量好了，今日只卖了一板豆腐，剩下的一板豆腐拿来大家中午吃，所以早早就收摊回来给你贺喜。那就多谢了，赶紧进来吧。吴婶进去很快就被人拉住了。哎，你现在成老板娘了，挣了不少吧？都是一些辛苦钱，多亏了穗安呢。哎，这要说也是啊，没想到让你捡了便宜。村里这么多人，和穗安关系不错的也不少。嘿，怎么穗安就把方子交给你了？王阿婆看了一眼自己的儿媳，低声说道：别让人看了笑话，人家就等着你们闹起来看热闹呢。王阿婆对村里这些妇人的德性了解得清清楚楚，不就是眼红吴氏挣钱了吗？自己没名头闹，就拱火自己这个傻儿媳，能把吴氏的生意拱没了最好，没有也能看个热闹。要说穗安呢，就是心善，知道吴嫂家里过得困难，这才把方子拿了出来拉一把吴嫂。不过吴嫂和大妮儿也是能干的，这才把摊位搞得红红火火的。众人没想到周冬梅能说出这么一般话来，昨日明明一副准备和吴氏干一架的模样。穗安确实能干，一个姑娘家撑起这么大一个家，谁要是娶了穗安，那真是祖坟冒青烟了。听说穗安要招赘呢，马氏，要不让你儿子入赘？如果穗安看得上我儿子，那入赘就入赘啊，就怕穗安看不上。那要不我们到时候问一问穗安。林穗安自然不知道外面的口角，而刚扛着桌椅进来的石岩倒是把这话听得清清楚楚。穗安现在抢手得很，沈怀瑾要去参加考试了吧？以后说不定就是我们双溪村唯一一个秀才公了。少说那些没影的事儿，穗安还是个大姑娘，今日还在人家这里吃席呢，都堵不住嘴。就在这时，沈怀瑾出现在了院门口。林穗安听到动静，赶紧迎了出来。沈大哥来得刚好，马上就要开席了。怀瑾哥哥，你回来啦！原本站在厨房门口看热闹的石欢，偷偷移到了石岩旁边。哎呦，遇到强硬的对手了。这沈怀瑾一表人才，温文尔雅，又是一个读书人。哎呦，实在是我语言匮乏，形容不来沈怀瑾这身气质。他真有这般好？在石岩眼里，他是看不上的。这沈怀瑾看着就瘦弱，在山里恐怕连只兔子都打不着，根本配不上林穗安。那是自然，你没看到，自从他一进来，这双溪村的老老少少，特别是那未出阁的姑娘，眼睛都看向沈怀瑾，长得还真好看。林穗安家的宴席终于开席了，李正坐在首位，还象征性说了几句话。吃过饭就是收拾后面的残局。你们赶紧歇一歇，今天原本是来做客的，倒是让你们跟着累了一天。没事的，我们多干一些，你就能少干一些，不然这么大摊子，你一个人怎么搞啊？多亏了你，石岩，快歇一歇，剩下的我来干就成。无妨，我马上就干完了。等收拾的差不多，石欢才说道：虽然我们也回去了，你累了一天了，早点休息啊。那你们慢点。一夜好梦。就在快吃午饭的时候，
沈怀瑾跟着林穗平来到了院子。沈大哥，你怎么来了？在这里吃午饭？不了，家里饭菜已经做好了。那你过来，可是有事？沈怀瑾过来确实是有些话想说。昨日沈母把那日林穗安和严继宗家里发生的事说给了他听。现在想想，那日我也是做的不对。虽然好心好意送蜂蜜给我，我最后不该躲起来不出现的。无妨，虽然严继宗母子说的话不好听，但事儿确实是这个事儿。当初既然拒绝了林叔，那就说明我和林穗安没有这个缘分，远着一些也是对的。也是，你现在正是关键时刻，万不可为这个事儿分了心。但想来想去，沈怀瑾还是来了，想着还是和林穗安解释一番，但此刻却又觉得无从说起。无事，就是想着这2日有空，如果想认字，倒是可以来找我。那会不会耽误你学习？无妨，你只管来，还像往日那般可行？自然是没问题，只要不打扰到你就行。傍晚，林穗安是和林穗平一起去的沈家。人之初，性本善，人性之善也，有水之就下也。人无有不善，水无有不下。人性向善，就像水自然向下流一样，是本能趋势。我觉得人生来没有善恶之分，全靠后天的环境和引导决定。就像水流到哪里，全取决于水渠。非也，人生性善良。如果人生性善良，还要律法做什么？这律法就是约束人的行为的。倘若没有律法以及道德的约束，完全靠着人性的善良，那将会乱成什么样？两人一言一语辩论了起来。林穗平张大嘴巴看得惊奇，我甘拜下风。然后又看向正懵懂地看着自己的林穗平，以沈大哥的为准，大姐都是瞎说的。林穗安和林穗平一路回去，姐弟俩边说边走，说着学院的事。这次巡考我又进步了一些。我就知道我弟能行，阿姐看好你，早晚超过林燕秋。林穗平晚上躺在重新粉刷过的屋子里，眼角一热，做梦也没想到能有今天这般的好日子。吃过早食，林穗安把人送到牛车上，就准备去一趟山上。林穗安，要不要把小鸟招来问一问，哪里有草药？今日我们去上次你摔伤的山崖。那边还是别去了，总感觉不是很好。怎么？你感觉到了什么？感觉阴沉沉的。不行，我们过去看看。如果真的有危险，就赶紧跑。敖武想到自己待在里面半天也还好好的，或许去一会儿也没事儿。那行吧，到时候你可要听我的，我说跑你就赶紧跑。两人熟门熟路来到了山崖边。阿乌，你现在的感觉如何？好像没什么动静哎。那我们从这边走下去试一试。敖武领头，林穗安跟在后面。白天视野更好一些。走着走着，敖武停下了脚步。林穗安，阴冷的感觉又来了，从下面传来的。林穗安也停住了脚步，脚底也感觉到了一股阴冷，说不上来的感觉，有点起鸡皮疙瘩。阿乌，你能感觉到下面是有什么东西在吗？反正是我招惹不起的东西。林穗安，我们还是走吧。要不你守着，我下去把那药采了，我们立马就走。我不行了，我先走了。阿乌，你怎么这么不个朋友？林穗安话还没说完，也明显感觉到了身后的阴凉，也顾不得骂嗷呜了，撒丫子跑了起来，直到背后那阴凉的感觉消失，才停了下来。嗷呜，那是什么东西？好可怕！我也不知道，吓死宝宝了。这里我再也不来了。穗安，还是走吧。林穗安这才跟着嗷呜离开。原本的计划泡汤，林穗安叹了一口气。嗷呜，问问鸟儿们哪里有草药吧，总不能空手而归。嗷呜就招来了小鸟们，得知几个离得近的地方有一些五指毛桃。嗷呜见林穗安这片要挖上不少时间，附近也没了那阴森森的感觉，他又待不住了。林穗安，我去就来。挖了一些五指毛桃，又发现了牛大力，挖到一半，嗷呜回来了。
宁安安，我刚刚碰到食盐了，你又挖了这么深啊？这次又是什么药材？有什么用啊？这叫牛大力，用处可大了，能强筋活络，养肾补虚。听不懂，不过这东西好丑，长得和老鼠尾巴似的。哎，你在哪里看到食盐了？食盐做的陷阱里掉了一只鹿，要我说，你哼哧哼哧挖这个药，还不如和我一起去猎些猎物。林穗安也想去猎一些猎物，但他不是专业的猎人，再加上嗷呜还小，就怕遇到了猛兽。改天碰上了，我们就把这鹿猎了。那你挖吧，我要去找几只兔子、野鸡什么的，充充饥了。林穗安继续挖着牛大力，就在林穗安哼哧哼哧把泥土填回去的时候，嗷呜再次回来了。哎，这么多只斑鸠？就是太小了，还不够给我塞牙缝的。有总比没有好，晚上放5指毛桃给你炖了。别到时候一股子药味儿，浪费了我的斑鸠。不会，炖出来一股奶香味，你肯定会喜欢的。要不你炖一只试一试，其他的给我红烧了吧，我还是喜欢吃红烧的。行，那一半拿来红烧，一半炖。就在说话的间隙，石岩和石峰拿着棍子抬着一只鹿走了过来。虽然妹子，看到嗷呜我就猜你也在，草药挖的怎么样？石大哥，石岩，听说你们猎到了一只鹿，恭喜了。石岩今日倒是话少，没怎么说话，全程都是石峰开口。今日收获确实不错，只是可惜不是雄鹿，不然这鹿茸也能卖不少钱。那石大哥，这鹿准备怎么卖？到时候整个卖给中间商就是了。能卖多少钱？能卖个10两左右吧。其实价格也不错，但林穗安知道鹿身上全身都是宝，鹿胎、鹿骨、鹿尾都是珍贵的中药材。那你们不如将这鹿分开来卖，就这鹿皮都能值不少钱了。还有这鹿骨也是上好的药材，这鹿肉随便卖个60-70文一斤也不成问题。那我们分开卖试一试，回去我们就把这鹿处理了。林穗安，你明日可要去镇上，能不能和我们一起去一趟？当药材卖的话，你在行，到时候给你算点辛苦费。那成，明日我就和你们一起。到时候我把石欢带上，他正闹着想去玩呢。和林穗安分开，石峰看着走在前面的石岩，噗呲笑出了声。还以为你退缩了呢。石岩明白石峰是什么意思，自从在林穗安那儿吃过宴席以后，他心里是打了退堂鼓，也做好了准备。可再一次见到林穗安，那些心理活动全都不见了。他这么好，如果放弃了，他知道他这辈子都会后悔的。男人嘛，就要脸皮厚一些，喜欢他你就让他知道，你呀还是太保守了。像我当初看上你嫂子，那可是死皮赖脸，帮我老丈人家干了多少活，和我老丈人都快处成兄弟了。你今日找的这个借口就不错，一来二往的，可不就是多了机会？林穗安自然不知道石岩兄弟之间的对话，下了山碰到了沈怀瑾。哎，沈大哥，你怎么在这里？我是来问你，今日可还要来找我认字？林穗平已经去学院了，林穗安自然不打算再去。沈大哥时间宝贵，我怎么好意思再打扰你？今日就不去了。沈怀瑾有些失望，昨日和林穗安辩论的那场让他深思熟虑了好久，就这个话题写了一大篇策论，今日还想和他辩上一场。我不打紧，小何不是也启蒙了吗？正好趁着这个时间，我也考教考教他。那行，晚一点我带着小何来找你。那你早些回去吧。两人告辞，林穗安回了家，家里的灶台上热着饭，林穗安洗漱一番就能吃了。小何，等会儿将脸和手洗洗干净，我们去找沈大哥教你认认字。那大姐和我一起去吗？等下午和你一起去。那我去洗手洗脸。临走前，林穗安交代林穗宁和芸娘将那斑鸠处理了，又拿出5指毛桃，放点这个下去炖斑鸠，另外几只斑鸠拿来红烧。大姐就放心去吧，等你回来就能吃上了。林穗安牵着林穗和的手，走在乡间的小道上，很快就到了沈怀瑾家门口。沈大哥，
在家吗？进来吧。沈怀瑾细细问了林穗和认了哪些字，听到他《弟子规》全会背了，上面的字也快认全了，有些讶异。这都是谁教你的？大姐。沈怀瑾对林穗安又有了一些诧异，他离家短短1个月，起初林穗安自己都不认识几个字，现在竟然教林穗和认完了一本《弟子规》。那好，我们接下来继续学习。林穗安就在旁边听着，等沈怀瑾教了几个字以后，让林穗和到旁边练习去了。沈怀瑾这才看向林穗安。穗安，昨日关于人性的问题，我想了一宿，有些方面还是没有想清楚。除了律法、道德，还有哪些措施能让人与人为善？老百姓安居乐业、富足安康，人的戾气就会少很多。当然，从上位者的角度来说，也还是有不少手段与措施，像推崇佛法、推行孔孟之道。林穗安简单的说了一些，佛法之所以能推行上千年，就是因为它引人向善，传导好人有好报，恶事做多了会下地狱，这也是统治者变相的一种统治手段。你如何知道这些的？哎呀，最近看了几本话本，刚好看到了这些，都是湖州的，让沈大哥笑话了。倒是没想到话本还能有如此深刻的见解，不知是哪本话本，我倒是想看上一看。话本已经还回去了，改天我去书铺看看还能不能找到。就在说话间，林穗和已经把字学会了。沈大哥，我会了。沈怀瑾考了考他，见他短短的时间已经把这几个字认了出来，不仅认出来，也已经会写了。大姐，我们可以回去了吗？我肚子饿了。那沈大哥，我们回去了。你明天是要回县城了吗？确实该回县城了。那就祝沈大哥一路顺风，我们就不叨扰了。等林穗安回到家，院子里已经飘出了一股奶香味儿。嗷呜！林穗安，你那树根煮出来还挺香的。我就说好吃吧。走，去看看炖的怎么样了。林穗安一进灶房，林穗宁就笑道：大姐，马上就好了，这斑鸠炖出来还真香，还有你说的这个树根，没想到也这般香。第二日一大早，林穗安收拾好就准备去镇上，才刚走到村子口，石岩带着石欢已经来了。穗安，你来的这么早，我还说到你家门口接你呢。喏，给你带了鹿肉。我想到下河村等你们的，没想到你们也挺早的。那走，先去你家把肉放下。上来吧，如果你推辞，那今日这卖鹿肉之事也不好麻烦你了。牛车很快停在了林穗安家门口。大姐，你怎么回来了？石欢姐姐、石岩哥哥，你们怎么来了？石岩直接拎着一大块肉下了牛车。我直接给你送到灶房，你就别动手了。太多了，我们家也吃不完，剩下的拿去卖钱。哎呀，你就安生坐下吧，多什么多，有嗷呜还有孩子呢，这点肉吃个2天就吃光了，你可别和阿燕客气。石岩放好肉回来，驾着牛车再次出发，再次到村子口，就见沈母送沈怀瑾在村口等牛车。沈伯母、沈大哥，你们也这么早吗？穗安呀，我们想着要去镇上，还要换牛车去县城，就早了点儿。牛大伯今日倒是还没来。牛大伯应该也快来了。就在这时，牛大伯家的孙子急冲冲跑了过来。我阿爷昨日上茅房的时候摔了一跤，今日没法赶车了。哎呀，这怎么好啊？怀瑾还赶着去学堂呢。石岩看了一眼林穗安，最终开了口：上车吧。石岩，多谢你带沈大哥一程。你为何代替他给我道谢？我带他一程只不过是看在邻村的份上，换了任何人我都会带，你这身谢我不接受。林穗安没想到石岩会这般说话，平时挺好说话的人，今日因为他一句谢，语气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生硬。对不起，我刚才语气冲了一些，我只是说不用谢，都是邻村的。没事。然后悄悄地坐在了石欢旁边，心里也升起了闷气。石欢看了看石岩，又看了看林穗安，感觉两人之间有戏。沈公子，赶紧上车吧，不是还要赶去县城？牛车上一时无话，林穗安干脆闭上了眼睛，真的睡着了。沈大哥，一路顺风，路上小心一些。沈怀瑾笑了笑，给他摆手，然后转身离开。穗安，我们去哪里买这些东西啊？要不先去把这鹿肉处理了，再去买其他的。我们去县城。沈大哥，一路顺风，路上小心一些。沈怀瑾笑了笑，给他摆手，然后转身离开。穗安，我们去哪里买这些东西啊？要不先去把这鹿肉处理了，再去买其他的。
我倒是认识一家酒楼铺子，经常收一些野味。来到春满楼后院，这次顺利的见到了掌柜和后厨。掌柜的，这是我朋友，这些鹿肉不知掌柜的可要？自然是要的，要多少？鹿肉60斤。那有些太多，这边要不了这么多。你想要什么价？65文1斤，你要多少？我要个30斤吧，能否再便宜一些？我和穗安姑娘可是合作了好几次。石岩看了一眼林穗安，最后才说道：那就给掌柜60文。掌柜的知道石岩出的价也实在，最终没再还价，30斤多了2两，算了30斤，最后付了1两800文。林穗安大概算了一下，一共卖了13两200文，比整只麦多卖了3两多，也算值了。走吧，我请你们吃饭。我就不去了，我去看看我弟弟，你们吃吧，到时候我自己回去。说完抬脚就走，石欢叫都没叫住，石岩抬步就追了上去，在巷子口将林穗安堵在墙边。你是不是还在生我的气？我那时不是故意要凶你的，就是一时被醋意冲昏了头脑，见不得你为了别人向我道谢，显得这个人和你更亲密似的。石岩一股脑的全都说了出来，有了开头，这话好像就不难说了。他紧紧盯着林穗安，不想错过他任何反应。对不起，你知道我的，我现在还没有谈感情的打算，我只能辜负你的情谊了。你对我不是完全没感觉的，对不对？不然你不会因为我一句不当的话生气。林穗安一噎，此刻还真有些不好反驳。如果真的对石岩一点感觉都没有，他确实没必要生气。也谈不上生气，我当你是朋友，你在我村里人面前驳了我的面子，我自然会心里不高兴。不过事情都过去了，我也确实没必要生气，往后我们还是朋友。既然你还拿我当朋友，那就回去和我们一起吃这顿饭。今日你帮了我这么大的忙，请你吃顿饭不为过吧？这顿饭就不吃了，我今日有事，改日我请你和欢欢还有石峰大哥。石岩见林穗安不像是气话，态度也软了下来。既然如此，那回去的时候我等你。今日你们村里的牛车没来，总不能走着回去。那回头镇子口见。石岩抬步让开，目送林穗安离开。阿言，穗安人呢？真生气走了？哎呀，你也别气馁，能生气是好事儿。我可没见过穗安和谁生过气呢。石欢跟着折腾了这么久，肚子早就饿了。既然穗安不吃，那我们进去吃吧，肚子早就饿了。走吧，吃面去。石欢看着石岩那冷漠的背影，气得跺脚。林穗安不吃，他就不配吃酒楼了不成？阿言，不带你这样的，虽然不去吃，我们也能好好吃一顿呀。今日你收获可是不少，不能这么小气。等会儿给你加份肉。我不要肉，我要上酒楼吃大餐。那随你。回去我就和你娘告状。而林穗安先去看了吴婶他们的摊位，没想到短短10日，集市上就摆了好几家铁板豆腐。吴婶、大妮，原本正发愁的两人，听到林穗安的声音，立马站直了身体。啊，穗安，你来了！你今日不来，我们也正准备去找你去了。这才几天呢，这条街就摆了好几家铁板豆腐了，价格还比我们低。你看，今日的2板豆腐一半都没有卖掉。可不是嘛，这些人学我们的样，学得可快了。林穗安倒是没着急，有人学那肯定是正常的，没人学那才不正常呢。你们可吃过他们摊位的豆腐，和我们比怎么样？我刚刚让隔壁婶子到每家都买了一份回来，要说口味，那还真不如我们的香。林穗安挨个尝了尝，看着都是一样的东西，口味却天差地别。不怕，过2天这生意该回来就会回来的。做吃食最主要的还是口味为主，整个镇上的孜然恐怕都让林穗安一个人买光了，想做出同样的味道怕是有些难。从昨日开始，我们的生意就下降的不行，他们的价格比我们便宜了2文，好多人都贪便宜去了别家。这些吃食根本没我们的好吃，只要我们的东西过硬，就不怕没客人。这2日就少备一些豆腐，如果没卖完的，第2日也不要再买了，留在家里自己吃，或者做个腐乳。我们的口碑最重要。大妮原本的担心经过林穗安这么一说，立马放了下去。行，娘，我们听穗安的，穗安说没事，那肯定没事。吴婶也只能如此。林穗安嘱咐了2句，
就准备走。就在这时，看到一抹熟悉的身影往巷子口走去。钱呢？我身上没钱，我仅有的一些私房钱都给你了，我求求你了，放过我吧。就在这时，林随安听到一阵撕扯衣服的声音。别在这里行吗？不在这里，在哪里？去你家？当着段屠户的面可行？林巧妹最近被王二逼得没办法，她死死捏着他的把柄，把他身上仅有的一些钱都拿走了，就这还不放过他？别，你也知道他是屠户，他手里的那把刀不是吃素的。既然如此，你就乖乖给我拿钱来，不然你屁股上长了个黑痣，我可就要到段屠户面前好好说道说道。你去说了，你以为你能逃得了？段铁山不会饶过你的。哟，怎么办？我好怕呀。你说到时候我们远走高飞如何？远走高飞不了也没关系啊，在地下我们做一对鸳鸯如何？牡丹花下死，做鬼也风流。我王二这辈子值了。王二，既然你对我有情，你何必如此逼我？我身上真的没钱了。林巧妹如何也想不明白，当初是让王二去侮辱林随安的，她也没听到林随安有什么事儿。转眼第二天，她只不过出去买个菜，就被王二掳走了，当即拿着他屁股上的黑痣威胁他，扬言要说出去，最后不得不将自己的私房钱堵了他的嘴。我真的没钱，但我知道谁有钱，你把他搞到手，就能得到一棵摇钱树。谁呀？还能比你更像摇钱树？哎呦，就是上次我和你说的我那侄女，比我能干多了。怎么，你和你侄女有仇？林随安听到这里不想继续听下去，只能感叹一声林巧妹活该。林随安准备去看看红杏，也不知道这边进展的如何了。才刚走到红杏家门口的巷子，就看到门吱呀一声开了，一道熟悉的身影从里面走了出来。每次都跟做贼似的，我就那么见不得人？哎呀，我这还不是为了你好，虽然这镇上不小，但都是熟人，到时候让我家婆娘知道了，你也吃不了兜着走。都听你的，只要能和你在一起，我就心满意足了。那你乖乖等着我，明日我再来看你。好，我等你。林随安接连看了2幕辣眼睛的画面，也不想再去找红杏了。才刚到镇子口，就看到石欢正嘟着嘴生着闷气。是不是等着急了？啊，不着急，我们也才刚到。虽然你总算回来了，你不知道阿言多可恶，明明说好去酒楼吃饭的，你一走他酒楼也不去了，你说气不气人？你小气还不让我说，你往后也别叫我小姑，我不配。下次我带你去吃，原本就说好要请你们的。还是虽安好，不像某些人小气鬼。石岩脸都有些急红了，想解释2句又不知从何解释。虽然我好了，赶紧走吧，早点回去还能歇一会儿。就在这时，5、6个男人围在牛车前。你就是林随安？你认错人了吧？我不是林随安，我叫二妞。好汉不吃眼前亏，林随安随口胡扯。为首的男子皱了皱眉，看向手下。不是说打听好了，怎的还把人弄错了？就是他没错。还有他的画像，林随安是更搞不清这伙人什么来头了。搞得这么正式，但我自认和你们无冤无仇，想必其中有什么误会。果然狡猾，怪不得青石镇的窝点栽在你的手里。兄弟们，就是这臭女人断了我们的财路，让我们那么多的兄弟被官府抓走。此刻正是报仇雪恨的时候。老鼠男这话一出，立即引起其他人的共愤。这女人还算有几分姿色，正好供兄弟们玩乐一番，再转手卖到窑子里，还能挣一笔，也不枉牺牲了那么多兄弟啊！你们到底是何人？无缘无故找上门来，还有没有王法了？这人和我们谈王法，老子就是王法，都是这臭婊子让我们东躲西藏的过日子，今日没当场要了他的命，都算是老天开恩。老鼠男打量了一番石岩和石欢，石岩长得高大健硕，而石欢长得不错，放走了岂不是可惜？要怪只能怪你们运气不好，和这人走到了一起。
刚好我们窝点少了点干体力活的，见你体格子也不错，少做抵抗还能少受点罪。你们就是那伙人贩子？这下知道自己不冤了吧？就是因为你，我们死了多少兄弟？你们是不是找错了对象？要说之所以会连累你那么多兄弟，不就是因为有人提供了不实的消息？你们真正要找的该是那提供消息的人。这个事儿你脱不了干系，那人我也自会收拾。就在这时，林穗安悄悄扯了扯石欢的衣袖。石欢，跑！石欢利落地跳上了牛车，赶牛他还是会的。这时，老鼠男也被石岩砍中了肩膀。老大，我们就这般放过他们，我不甘心呢。留得青山在，不愁没柴烧。来日方长，总有报仇的机会。而石欢赶着牛跑出老远，一进村子，他就大声喊了起来：“救命啊！山匪下山了，赶紧救人呀！”姑娘，你说的山匪在哪里？发生了什么事？石欢只说自己和家人在回村的途中遇到了山匪，此刻家人正和山匪缠斗在一起。求求你们，赶紧去救一下我的家人，我们是下河村的，此刻离这里还有些远。乡亲们，抄上家伙，我们一起去救人。林穗安和石岩正赶着路，就在这时，两人听到石欢的声音：“啊，就在前面，马上就到了，大家加快点速度！”阿欢，林穗安大声喊了一句，石欢带着人转过弯，就看到林穗安和石岩好好的站在前面。你们没事吧？吓死我了！我没事，就是石岩受了点伤。山匪去哪儿了？我是下河村的石岩，这些是我的家人，刚好碰到了山匪，此刻山匪已经跑了，不过还是多谢大家能出手相助，在此石岩向大家鞠躬道谢了。哎呀，你们没事就好，都是乡里乡亲的，我们也没帮上什么忙，就是你这手，要不要去村里包扎一下？时辰也不早了，我们就先行告辞。最后是石欢赶牛车，带着林穗安和石岩先回了下河村。伯母，此事都是因我而起，让你担心了。哎呀，孩子，这不关你的事儿，你别放在心上，好好回去歇着。想必你也受惊了。想必那些人不会善罢甘休，最近出入还是要多加注意。回去和李正也说一说，防止他们进村。你安息养伤吧，这些事我会安排的。最后石母亲自将人送到了牛车上。林穗安一回到村里，就去和李正打了招呼。穗安，你们回去关好门窗，村里的人我也会通知下去，让他们最近警惕一些，注意陌生人出入。那就有劳李正爷爷了。林穗安折腾了这么一场，也累了，告别李正，回到家。一到家，就把家人聚到了一起。上次抓你们的那群人贩子还有同伙，今日已经在半路上堵了我，所以这些天都不要外出，更不要和陌生人说话。大姐，你没事吧？他们会找上门来吗？不要怕，村里我已经和李正爷爷说过了，今日他们也受了伤，短时间内应该是不会找上门来的，不过不能放松警惕。我们都听大姐的。连着几日相安无事，林穗安去见了石岩。今日你不来找我，我也正准备带着小姑去你们村子找你了。这些人必须铲除掉，否则天天提心吊胆，再加上你家都是孩子，如果真被这人贩子钻了空子，后果不堪设想。你可有什么好主意？我想再去镇上一趟，将这个事报告给亭长，村里也派人巡逻留意，只要他们敢踏足这边，必将这些人一网打尽。我们李正现在已经通知村民留意外来人员的排查，夜里也让大家警醒一些。现在的亭长是新来的，倒是没怎么打过交道，不如明天我们去找一下亭长，和他事先打个招呼。那我和你一起去，万一他们在路上埋伏。林穗安也没拒绝，约好明天一早再去镇上。但为了保险起见，还叫上了李正。第二日，赶牛车的是石峰。穗安妹子，你们俩去我娘不放心，正好我送你们去。那就有劳石大哥了，正好把李正爷爷叫上，这样找亭长也方便一些。有道理，那赶紧走吧，到时候早点回来。石家兄弟来了，有劳你们了。一行人往镇上而去，镇上还是一如既往的热闹。先去了亭长那，没想到在亭长这里还碰到了一个熟人，马天成。怎么，认识？之前打过交道，在我这里租了铺子。下去忙吧，
没事多回家看看。我忙着呢，没时间，我先走了。你这孩子。马天成背着身抬手和庭长道别，庭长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让你们看笑话了。这是我远房侄儿，和家里闹别扭，让我来当说客。小孩子都是这般，令侄一表人才，有点脾气也是正常。算了，不说他了。你们今日来是有要事？李正赶紧把之前人贩子的事说了一遍。没想到这些人还有漏网之鱼，前不久还围堵了穗安。马庭长皱起了眉，关于人贩子的事他自然知晓，他上一任就是因为抓获人贩子有功，被连提好几级调走了。没想到这些人如此胆大包天，还不夹着尾巴好好做人，竟敢上门找来。你放心，我必定安排人多加排查，只要发现这些人的动静，你们速速派人来通告，我必定带着官差迅速出击。他们有几人，长何模样？为首的自称老鼠，长得瘦小，贼眉鼠眼的，跟在他旁边的是个大块头，可有纸笔，我可将人物画下来。厅长立马让人拿来了纸笔，林穗安凭着记忆将几人的样貌画了出来。好，我现在就让人张贴布告，让大家留意这些人的进出。在厅长这里事情办得顺利，林穗安说要去一趟书院，石岩陪着走了一趟。又来看你弟弟了，这是你的未婚夫？哼，倒是长了个好身板。是邻村的哥哥。怪我年纪大了，就喜欢看人成双成对的。马上就下课了，你们在这等一等，我去给你喊人。那就多谢丁伯了。丁伯去了书院，门口只留下了林穗安和石岩。林穗安轻咳了一声。你别介意。我很乐意。我们不是说好做朋友的吗？你可以继续把我当成朋友，但不妨碍我表明我的心意。石岩发现林穗安太过优秀，如果他不趁机表明自己的心意，早晚会让别人捷足先登。你这样我好有压力。你无需有压力，喜欢你是我的事情，你不用回应。虽然你的态度会影响我的心情，但我的心情我会自我调节。你无需操心，你只管接受我的好，高兴了就笑一下，不高兴了也不用顾及我。阿姐，你怎么来了？石大哥。今日刚好来镇上，所以来看看你。走，阿姐带你吃饭去。小平想吃什么，我请客。上次你姐姐帮我卖鹿肉，挣了不少钱，说我请她吃饭，还没请呢。我听我姐的。去吃面吧，吃完小平还要回学院。那就吃面，我知道有家面，味道很正宗。石岩带着林穗安和林穗平走进了一家面馆。林穗安把老鼠这些人上次找上门来的事说了一遍。今日来，我也是嘱咐你，这些天好好在学院待着，没事别出学院。阿姐，你可有受伤啊？我没事，也不用把这事多放在心上。阿姐今日来找你，也是为了以防万一。我会照顾好自己的。倒是家里小宁和小何都还小，还有娘，不行，我还是请上几天假吧，和你们待在一起，这样我也能放心一些。这些人还不知道会不会来呢，你就安心的读你的书，村里和庭长这里都准备好了。你呀，就安心读书吧，你家里我也会时不时去照看的。林穗平站了起来，对着石岩行了一个礼。穗平在此多谢石大哥，石大哥的大恩，穗平必定牢记在心。和我无需如此客气啊。三人很快将面解决掉，眼看着时辰也不早了，林穗安和石岩把林穗平送回了学院。阿姐，一定要多加小心，有事儿就给我递信啊。安心进去吧，阿姐心里有数。石大哥，我家里就拜托你这边多照顾一些了。林穗平这才一步三回头的进了学院。一回去，李正又敲锣打鼓，再次通知大家提高警惕。最近外面不太平，你就安生待着家里边。娘，我一个大男人能有什么事啊？不过到底发生什么事了？还不是因为林穗安，之前的那群人贩子找上门来了，李正让大家提高警惕呢。娘，你细细和我说一说，说不定对我们来说是好事一桩呢。老林是立马听懂了林景夏话里的意思，
将这2天村里发生的事全说了。明天我去镇上看一看。林穗安早早拴好了门窗，家里有敖乌在，倒是不用太担心。敖乌的警惕性不是常人能比的。敖乌，今日你那些朋友可有发现什么异常？没有，附近没有什么异常的人。那些人是不是上次伤得太重，不敢来了？还是不可以掉以轻心。有消息我那些朋友会立马回报给我的，你就安心睡吧。一连几日都一切太平，镇上也没有任何老鼠他们的消息。傍晚，忙碌的双溪村迎来了难得的休闲。正在这时，一辆牛车从外面进来。童生公这是干什么去了？还赶着牛车？哎，这满满当当的装的什么呀？从镇上买了一些东西回来，你们都吃上了。最近不太平，你还天天往镇上跑，小心人贩子把你抓去当苦力。哼，说不定是林穗安那丫头糊弄大家的。这么长时间了，别说人贩子，连个鬼影都没见到，就是李正天天被林穗安摆弄折腾大家的。多留一个心眼总没错。反正我是不信啊，上一任厅长都将人抓进大牢了，哪里还有那么多人贩子？不多说了，家里还等着我吃饭呢。然后赶着牛车进了林家院子，很快院门就关上了。我觉得林景夏说的有道理，哪里那么多人贩子呀？还是安心睡觉吧。林穗安今日也早早就睡下了，睡前照例问一问敖乌有没有动静。敖乌摇了摇头，没发现什么动静啊。不过今日林景夏傍晚的时候倒是赶了一辆牛车回家，牛车上装的满满当当的，说是在镇上买的东西。那你夜里警醒一些，我先睡了。半夜，林穗安睡得迷迷糊糊，被敖乌摇醒。林穗安，你快醒醒，有人朝这边来了。啊，你听到大概有几个人？大概5、6个人。林穗安将袖箭装好，也没点灯，借着月光出了屋。敖乌，学狗叫！随即敖乌就汪汪汪地叫了起来。敖乌一叫，村里的其他狗立马也跟着叫了起来。双溪村一片狗吠声。而此刻，在双溪村的一个农户家里，石岩也立马警醒了过来。水生，有动静，我先过去，你赶紧通知村里人。那你小心一些，我这就通知村里的人。而另外一边，因为狗叫的厉害，老鼠等人皱起了眉。老大，现在怎么办？在村里来人之前，先将林穗安收拾了。我就不信了，我们这么多人还对付不了一个女人。再说他家不是还有其他人吗？随便抓一个也够回本了。我们知道了，那我们赶紧赶过去，趁着这些人还没有反应过来，一不做二不休。反正我们都是有退路的，村里这些人必定想不到我们的藏身之处啊。此刻敖乌也跟着林穗安站在了屋顶，一双眼睛即使在黑夜也能看得很清楚。人已经来了，总共5个人，手里都带着刀。做好准备，我们坚持一会儿，想必村里人很快也会赶来的。而房间里，云娘将林穗宁和林穗和紧紧抱在怀里，因为林穗安交代过，不管听到什么声音，3人都不许走出房门。来了！林穗安深吸一口气，来到院子中，之前做的石头投掷器正好派上用场，很快石头一个又一个的掉落下来。臭娘们儿，竟然反应这么快！大家分散开，我就不信他能次次都打中。老大，那屋顶是什么？不会是狼吧？老鼠定睛一看，果然看到一双发着光的眼睛，心下一凛，想起林景夏说的，林穗安家里有一条狗。鬼叫什么？不就是一条狗吗？屋顶哪里来的狼？就在这时，石头又掉落了下来，险些砸到一个人的头。我去，幸好我躲得快。不是，这林穗安是长了千里眼不成？别废话了，赶紧速战速决。林穗安，今日就是你的死期，你就等着给我们兄弟陪葬吧。说着，几人已经来到了大门口，拿着刀砰砰地砍着房门。村里戒备如此森严，你们怎么来的？林穗安，我们能进村，自然有我们的本事，你还是乖乖束手就擒吧，省点力气。兄弟们，给我冲！听说林穗安挣了不少银子，
进去了，这些就都是我们的。眼看着房门被破，林穗安做好和他们来一场硬战的准备。林穗安一脚一个，就在这时，身边几人陆陆续续的倒了下来。食言，你怎么来了？因为有了食言的加入，局势总算扳回了一些。老鼠几人互相看了一眼，不敢久留，朝着空中扔了一个烟雾弹，随即跑了。食言，你把这些人捆起来，我去追人。你等一下。食言快速的捆着人。就在这时，对面的林铁柱拿着锄头冲了出来。穗安，人跑哪儿去了啊？我睡死了。林穗安并没有说什么，只是吩咐道：铁柱说帮我把这些人看好了，我和食言这就去找其他2个。你放心去吧，这里有我呢。林穗安这才想起敖乌，找了一圈没看到敖乌。林穗安心下一凛，明明敖乌刚刚就在这里的。食言，你看到敖乌了吗？食言连忙帮着四处查看，并没有见到敖乌，莫不是刚刚老鼠他们把敖乌带走了？就在这时，李正带着人赶了过来。穗安，你有没有事？还有2个人跑了，必定还在村子里。大家关好门窗，挨家挨户查。穗安，是不是有什么发现？李正爷爷，你们从西边来，人肯定是往东边跑了。我们不如先从东边开始找人。那就分2路人马，一路从东边开始，一路从西边开始。很快就来到了林家。这么大的动静，林家黑灯瞎火的倒很是可疑。李正带头去敲的门。林大柱，开门。哎呀，这么晚了，谁呀？这么晚了，你们来干嘛？林穗安仔细打量着林大柱，眼睛往院子里快速扫了一遍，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村子里这么大动静，你们没听到？今晚家里人都早早睡了，那会儿确实听到了狗叫声，不过一会儿就停了，也没放在心上。李正，这是怎么了？难道村子里真进人贩子了？哼，人贩子跑了2个，现在正挨家挨户的搜寻，赶紧让我们进去看一眼，别到时候躲在你家，把你家的人给伤了。哎呦，李正，你这不是说笑吗？这家里婆娘媳妇的都睡下了，你们这么多人就要进屋搜寻，这我们林家的名声还要不要啊？这再说了，我们家几个大男人在家，有贼人进来还发现不了？你还是去别处看看吧，别让贼人跑了。谁家没姑娘媳妇婆子？让他们赶紧把衣服穿好，人命关天的大事，赶紧配合。如果不配合，就当同党处理。这说的哪里话呀？我这就让大家赶紧把衣服穿好。你们等一等啊，等一等。他们是大男人，不好进来，我一个姑娘家总没事。你这死丫头，没大没小，这家里除了你奶、你婶儿，也还有你叔他们在。这女大必妇的道理你不知道啊？就那2让，脱光了在我面前我也懒得看，赶紧别挡道。林穗安的话在这个时代来说已经很出格了，此刻也是他着急了些，不然话也能说得委婉一些。你这大逆不道的死丫头，这话你也好意思说出口？林穗安推开他指着的手指，直接进了院子。有了林穗安带头，李正也带着人跟着进去。走仔细一些，别让这人贩子溜了，伤到无辜之人。大家先在院子里查找，什么牲口棚了、茅房了都没有放过。这是干嘛？土匪进家了？林穗安只看了他一眼，就准备往他的屋子里去搜。你干嘛？你这个手脚不干净的死丫头，又想把我东西偷个干净呀？滚！你那3瓜2枣我才看不上。大家可都看着了呀，我好歹是他奶，他就是这么跟我说话的。林穗安此刻满眼猩红，刚刚还吵得大声的老林氏立马声音小了一些。林穗安快速地将老林氏的屋子里翻找了一遍，可惜没有。家里都找过了，真没有。大家搞得这么大阵仗，要把孩子吓着了。林穗安越来越焦急，这么短的时间，人会跑哪里去？还有什么线索是被自己漏掉的？说，老鼠他们躲到哪里去了？林穗安，你把我放开！我好歹是你二叔，你有这么对长辈说话的吗？
老鼠他们是不是你带进村的？林穗安的话一出，李正立马皱起了眉。难道这事真和林家有关？如果真的有关，那双溪村就容不下林家了。林穗安，你胡说八道什么啊？你恨林家也不能拿这个事情污蔑我们啊！整个院子你们都找了，连个头发丝都没找到，现在还在这里信口雌黄，你还真当林家好欺负了？我们只是不忍心而已，你爹好歹是我的大哥，留着我们林家的血，看在大哥的面上，我们才对你一忍再忍。你如果还不是悔改，我也只能替大哥教训教训你了。呸！你别提我爹，你不配。林穗安，你给我放开！你再不放开，别怪我不客气了。林穗安听话地将手松开，松开的有些快，林井下一个踉跄，差点摔倒。穗安，我们到下一家再找找吧。林穗安不甘心地往外走，他总感觉这个事儿和林家脱不了干系。穗安，冷静一些，我总感觉这个事有些蹊跷，莫不是我们着了老鼠的道？林穗安没说话，此刻他确实需要冷静，也想听听别人的意见。你有何看法？或许我们忽略了一件事，老鼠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能藏到哪里去？应该不会走远。林穗安脑子飞速转动，想着那会儿烟雾起来的时候，当时的情形，两人互相看了一眼，也顾不了那么多，拔腿就往家里跑。李正，那我们此刻该怎么办？还要不要继续找？找，继续找，分开行动，一部分人挨家挨户继续找，另外几个人跟着我去追穗安。穗安恐怕是发现了什么。林穗安和石岩快速地回到家，院子里地上正躺着3个人，这3人正是守着歹徒的3个村民。喂，那些歹徒呢？当时我们正看守着3个歹徒，忽然听到屋子里有动静，想着以为是小何他们，就没太在意。就在这时，门被打开，忽然一个人影快速地冲了过来，对着我们就是一个闷棍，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李正带着人也匆匆赶了过来，看到这番场景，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只能说这些歹徒太过狡猾。给我找，就算掘地3尺，也要把人给我找出来。穗安，你铁柱叔呢？刚刚不是还看着这些人贩子吗？人呢？周冬梅总有不好的预感，都怪他们和林穗安家里离得算是最近的，狗叫的时候他们就听到动静了。可周冬梅害怕林铁柱黑灯瞎火的冲出去没了命，所以才死把人按住了。我能理解你的担心，可是穗安平日里对我们也算不错呀，如果真出了什么事，我想我这辈子都不会心安的。最后李正义统计也大概知道了失踪的人数，除了云娘娘仨，还有林铁柱，另外还有敖乌。就在这时，一只乌鸦盘旋在院门口，在漆黑的夜里叫得瘆人。大家别动，乌鸦是来报信的。后面的其他人看着林穗安跟着乌鸦走了，窃窃私语：穗安莫不是受到刺激受不了了，疯了？我看也像，这乌鸦多不吉利呀！穗安怎的跟那乌鸦走了呀？莫不是有脏东西上身？莫须有的事情，大家不要胡说。大家能聚在这里，都是来帮忙的。既然如此，那大家一起齐心协力将人找到。这些人贩子丧心病狂，指不定还会做出些其他什么事来。大家听到这里，这才将其他心思放下。李正也开始说话：壮年男丁都由石岩吩咐，石岩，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我们村的人就由你指挥了。大家听我吩咐，带上家伙，跟着穗安，其余人留在这里守着，还有村里搜查的人继续搜查。林穗安跟着乌鸦越走越偏僻，这块林穗安知道是村里停灵的地方，村里只要人没了，都会将棺木抬到这里做法事。老大，我们怎么办？现在带着这么多人，我们也逃不出去啊。此刻地上除了云娘、林穗宁、林穗和还有林铁柱，而敖乌也被捆绑着扔在地上。把这个男人解决了，其他人农云带着走。那这狼怎么办？这狼说不定比2个孩子还值钱，自然是要带上。林穗安听着说话，也大概知道了里面的情形。他们手上有人质，不能让他们发现了，否则怕是要对林穗宁他们不善。林穗安看着远处的火把，赶紧往回走了一些，来到石岩身边，压低声音：人就在院子里，大家把火把灭了，我们悄无声息的过去。大家把院子围住了，
不要让人跑了。我和林虽然从正面冲进去，然后再跟2个人和我们一起。石岩看着大家分散开来，把院子的出处都团团围住了，这才看向林虽安。我们一起冲进去。他们经过上次的战斗，原本就受了伤，武力值并不算强。寂静的夜，不知是谁踩到了一根树枝，发出咔嚓的声音。老大，是不是被发现了？敖乌朝乌鸦低语了一声，乌鸦哇的一声叫了起来。晦气，哪里来的乌鸦呀？赶紧滚！原本这里就是停灵的地方，有几只乌鸦很正常。也不知道林锦夏什么时候把牛车赶过来。现在风声这么紧，恐怕一时半会儿还走不了。老大，那我们怎么办？我感觉那些人早晚要找过来的。而外面，林虽安朝石岩打了一个手势，石岩一脚将岌岌可危的院门踹开，一场战争总算结束。将人绑起来送到庭长那儿。败在你手上，我心服口服。不过，你早晚还是要倒霉的。林虽安此刻根本顾不得老鼠他们，他将躺在地上的芸娘等人推醒，推了半天没一点反应。林虽安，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最后芸娘等人被送回了林家，陈郎中也被请了过来。不碍事，即使使用了蒙汗药，等药劲儿过来就好了。后续还有很多事情要处理，石岩也被李正叫去帮忙了。林虽安也来不及休息，一直忙到晌午。虽然感谢的话不足以表达我的谢意，但我还是想说谢谢你。我也是凑巧而已，你赶紧去休息吧，我也该回去了。送走石岩，林虽安也撑不住了，他直接睡了过去。石欢是傍晚过来的。虽安，这是我嫂子让我带过来的鸡汤，昨晚受惊了，好好补一补。不是说不用你过来，怎的还麻烦伯母给我熬鸡汤？哎呀，你就别和我客气了，今日我过来就是留下来照顾你的，今晚也准备不走了。那就多谢你了，今晚我们一起睡。好，这2天我都住下了，就由我来照顾你，免得阿燕在我面前唠叨。为了你这事儿，她可是天天往双溪村跑，连一向不爱在别人家住的习惯也改了。她最近都在双溪村住的啊？可不是，从那天我们在半路上遇到人贩子开始，她就住在了双溪村。我怎么都没发现？你当然发现不了，她刻意瞒着你的。你们村除了李正，应该就是水生姐夫家里的人知道了。阿言特意交代过，不让他们说的。他每天天黑才来，天不亮就离开了。石欢住了下来，晚上和林虽安睡在一起。林虽安起晚了一些，摸了摸旁边，石欢已经起床。哎，虽安，你起来了，早食给你在灶上热着呢。虽安，你家鸭子好能下蛋呀。不过另外一只是不是想抱窝了？你会看啊？你不会看？哈，我以为你无所不能呢，原来你也有不会的事情。我终于有一样比得上你的事情了。我不会的事情多着呢，你能比得上我的事情也不止这一件。你可别安慰我，我娘天天在我耳边念叨，让我跟你学习学习。那你回去就能说我不会选蛋抱窝。来，我教你啊。我娘说了，鸡蛋有红丝儿和红点儿的，就是能孵小鸡的蛋。想必这鸭子也是一样的。小宁，你再拿一些前几日下的蛋来。林遂宁拿来装蛋的筐子，里面10几枚蛋躺在里面。石欢又挑选了一些出来，一共挑了10几个蛋。欢欢姐姐，小鸭子什么时候出来呀？大概1个月左右。啊，要这么久呀？鸭子孵化还算时间短的，像我们人，从受精到出生要足足280天，而狼差不多要63天。要这么久？我也是这么久才出生的吗？你从娘的肚子里一天天变大，从开始的芝麻点到西瓜般大，然后瓜熟蒂落，从娘的肚子里生出来。那我是怎么进入娘的肚子的呢？林穗和的话一出口，石欢小脸就开始爆红。怎么好好的从鸭子抱窝，说到了生孩子？你是爹爹送到娘的肚子里，然后在娘的肚子里慢慢长大的。那爹爹是怎么把我送到娘的肚子里的？你小孩子家家问那么多干嘛？等你长大了就知道了。说完石欢就跑了。林穗安看着石欢的背影笑道，
多知道点总没坏处。林穗安吃过早食，拿了一些东西，准备去村里走一趟。才刚走到村里，就看到严母背对着林穗安正和几人窃窃私语。这指不定和别的男人睡了多少次了，幸好没嫁到我们家来。其他的人看到林穗安，赶紧扯了扯严母的衣袖，朝她示意。严母毫无所觉。你拉我做什么？难道我说错了？那天晚上可是那么多人看到的，半夜3更和一个野男人待在一起，还是邻村的，晚上不是住在家里，难不成天上掉下来的不成？无美苟合，我早就看林穗安这丫头不是个好东西。对面孙婶和严母关系还算不错，看林穗安黑着脸站在身后，赶紧找补道：没有的事儿，可别瞎说。我怎么瞎说了？要我说呀，这种不守妇道的女人就该进猪笼。你说谁不守妇道，谁该进猪笼？我看你这个长舌妇才该下18层地狱。你哪来的丫头？你骂谁长舌妇啊？谁下地狱呢？我说的是事实。我就是你口中那个野男人的小姑，我侄儿明明就是睡在水生姐夫家，在你嘴里就成了无美苟合了。你心脏果然看什么都脏。哎呦，你就是那野男人的小姑呀？谁知道这野男人睡在哪里呀？反正大家到的时候可是正和林穗安在一起呢。这半夜3更的，林家又没有一个男人，要是我呀都没脸出来。某些人脸皮可是真厚啊。说着鄙夷的拿着眼瞟了一眼林穗安。石欢这暴脾气早就待不住了。我让你胡说八道，我撕烂你的嘴。我来。说完，林穗安就冲了上去。原本他这几天心气就不顺，没抓到林景夏的把柄，又遇到人贩子一事，而严母又在这嚼舌根。林穗安一把抓住严母的头发，就把人往后拉。哎呦，林穗安，你疯了！哎呀，天哪，救命啊，杀人了！林穗安扯着他的头发，对着他的脸就呼了上去，连着呼了好几巴掌。很快严母的脸就红肿了起来。我不信奉什么坏人死后下地狱，我信奉现世报，老天不报，我来。旁边的一众妇人看得目瞪口呆，这林穗安也是太过猛了一点，下意识的就后退了几步。穗安呀，有话好好说，可别把事情闹大了呀。林穗安看了一眼孙氏，那眼神好比刀子。孙氏立马不敢再说什么了。我家里还有事儿，我先走了啊。下次再让我听到你说我闲话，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严母好不容易得到自由，想再说上2句，最后对上林穗安的眼睛，再也不敢废话，连滚带爬都跑了。笑死了，全身上下就嘴硬，有种别跑啊！好了，别笑了，赶紧走吧。林穗安接过石欢手里的篮子，拉着石欢继续往前走，来到李正家，没想到严母也在。哎呦，李正啊，你可要为我做主啊！我男人虽死得早，也不能让人这样欺负啊！你看看给我打的，头发都扯掉了。哎呦，这是谁打的呀？是我打的。严母听到林穗安的声音，下意识地瑟缩了一下，一下就躲到了赵氏的身后，指着林穗安：就是他打的。李正，你可要为我做主呀，不然我也没脸活下去了。我的命好苦呀，早早死了男人，谁都能欺负我，我活不了了呀！我。你说了半天，怎么不说我为什么打你？因为他该打。我就是和人闲聊了几句呀，这林穗安二话不说上前就打我，我好歹比他年长啊，他就是欺负我没男人。老头子呀，你走了怎么就不把我一起带走呀？穗安，你来说。石欢哪里会让林穗安说这些肮脏事，抢先道：这个长舌妇编排穗安和我侄儿，说什么无美苟合该进猪笼，简直就是胡说八道，这种人就该打。李正看了一眼石欢，倒是把人认了出来，不就是食言的小姑？这次的事都是食言跑前跑后，李正对食言的印象非常好，只是可惜食言不是自己村里的。这妇人说的可难听了，我一个姑娘家实在是说不出口，挨打都是轻的。严氏，你这张嘴怎么就管不住？食言这些天住在林水生家里，
都天黑了来，天亮了走，是向我报备过的。你难道不知道名节对一个姑娘家的重要性？赵氏原本还有些谴责林穗安作为晚辈出手这么重，此刻听了事情的来龙去脉，也生了气。我还想替你做主，你实在是太让人失望了。当时大家都看到了，半夜3更，林穗安和那个男人在一起，我也是出于好心提醒他一下。我呸！你是好心，我看你就是恶心人，心性差的都能在你的流言蜚语中死上几百回了。严氏，往后管好你这张嘴，否则就离开双溪村。你就是偏心，欺负我一个女人没男人，我可是有儿子的，我去找季宗。说完，严母就往外跑，一副不肯善罢甘休的样子。李正哼了一声：穗安，这个事情我会向村里人说清楚，你不要放在心上。那就多谢李正爷爷了，今日我来也是想向村民们道谢的。这次的事情多亏了村民们齐心协力，把人贩子抓住了。说着，林穗安从篮子里拿了一块肉出来，又拿了1两银子出来，想麻烦李正爷爷帮忙组织一下，请村里叔伯们吃个饭，表示一下谢意。不用，你把银子好好留着，村里人帮忙也是帮自己。就麻烦李正爷爷了，原本我该自己操持这些事，但这些天下来也是有些累了，这都是应该的。如果没有大家齐心协力，不可能这么快把人贩子抓住。李正见林穗安这么情真意切，接过他手里的一大块肉。这肉我就替村民收下了，至于这银子你自己好好收着，有了这肉，在每家拿点菜，就是丰盛的一餐了。那好，回头我再拿点米面和其他菜过来。李正爷爷，那些人贩子有交代是如何进村的吗？石欢见两人有话要说，跟着赵氏去了灶房。这个事情庭长还在审问，虽然这些人嘴硬得很，但想必多少能问出一些东西来。那只能希望能从那些人身上审问出一些什么来。你还是怀疑这件事和林家有关？虽然我没有拿到证据，但这事和林景夏脱不了干系。他那突然出现的牛车，我怀疑这些人就是躲在牛车里进的双溪村。这个事情我会放在心上，如果林景夏真敢构建人贩子进村伤害村民，那双溪村也留不下他了。那就有劳李正爷爷费心了。谈完正事，李正还是说起了食言。这次的事情多亏了食言，倒是一个难得的后生。你家里没有长辈，我作为李正，你一口一个爷爷，我就托个大。你对食言是什么看法？如果两人真的有意，倒是可以把婚事定下来，这样也能免得村里人说闲话。林穗安愣了愣，怎的就说到了婚事？林穗安小脸有些微红。李正爷爷，我和食言是朋友，还没有到谈婚论嫁的地步。关于林穗安的事，李正也是留了一些心的，以为林穗安是没看上食言，还惦记着沈怀瑾。穗安，有些东西不能强求。怀瑾那小子虽然好，以前你爹在的时候也想撮合你们俩，但事情既然没成，也说明你们之间没有这个缘分。食言对你的心意，我是看在眼里的，该好好珍惜这份感情。李正爷爷，没有的事，你可别听村里人胡说八道。我对沈大哥绝对没有男女之情，也没有惦记他一事。至于食言，我们还没有到谈婚论嫁的份上。你一直是个有主意的孩子，你心里有数就行。关于你和食言的事，明日请村里人吃饭，我会给你澄清的。那就多谢李正爷爷了。中午的饭是石欢和云娘一起烧的，林穗安要动手，被石欢拦住了。你就好生歇着，手还没好呢。今日只顾着高兴，你打了那长手妇，都忘了你手受伤的事儿了。我胳膊没事。好在没事儿，有事儿我都不知道怎么跟阿言交代。